这个老人怎么也没想到，自己的好徒弟走的时候还是一个充满梦想的银发美少年，结果再次相见，对方已经蜕变成了一个失去梦想的银发美少女，这能怎么办呢？只好含泪收为女儿了。少年名叫拉尼尔，为了打倒魔王，不惜放弃了前途光明的魔法之路，告别自己的老师，一个人加入了勇者队伍。为了早日打倒魔王，拉尼尔一路兢兢业业，谁曾想队友都是一群傻逼，不是在闯祸就是在闯祸的路上，什么失误唤醒古龙，差点导致村子被灭，什么猪突猛进到魔王城，结果差点全灭，都是基本操作，全靠拉尼尔救场。最坑爹的是，遭遇到魔王后，勇者一群人掉头就跑，独留拉尼尔一人拖住魔王，为此拉尼尔献上了一半的寿命。这还不算，一天前勇者一行人出现在前线，结果看着眼前漫山遍野的魔物，勇者卡尔大言不惭地表示，不行，我要是攻击的话会把王国军卷进去，先撤退再说。话音刚落就被拉尼尔打脸，只见拉尼尔一人猛冲进魔物群中，多重魔法施展，瞬间剧烈的爆炸声在魔物群中爆发，无数小怪当场被清，魔物头子被拉尼尔束缚在原地。眼见情势逆转，勇者卡尔果断挥舞圣剑补上最后一刀，真的就只是最后一刀，全身而归的勇者受到了众人欢呼。拉尼尔默默地跟在几人身后，没有一个人注意，结果就是这样，回到驻地的勇者3人居然将拉尼尔毫不留情地驱逐出队伍，还说每次惹祸的都是他，说什么拉尼尔在享受战场，而自己等人是为了和平而讨伐魔王，虚伪的令人恶心，完全不懂两个妹子怎么眼下看上这家伙。退队的拉尼尔一个人到酒馆买醉，结果又碰到了傻逼挑衅，完全把拉尼尔当成软柿子欺负，顺势发泄了一番的拉尼尔终于想通，魔王爱咋咋地，老子要继续走魔法这一条光明的道路。结果第二天，或许是魔王留下的诅咒发作，屠龙少年终究是变成了美少女，于是拉尼尔提交了离开战场报告，一个人走回了曾经梦想的起点，怀着忐忑的心情敲响老师的门，熟悉的面孔出现在眼前，拉尼尔摘下兜帽，强笑着跟老师打招呼，我回来了，老师。结果老人看着陌生少女拿着本属于弟子的魔杖，瞬间捂脸痛哭起来，早知道他会战死在前线，无论如何我也该阻止他的。闻言少女瞬间呆愣在原地，这跟想象的不一样啊。女孩微笑着朝自己老师打招呼，老师却当场悔恨痛哭起来，只因老师以为自己引以为傲的学生已经战死，谁又能想到少年只是蜕变成了少女而已。眼见自己老师沉浸在悲伤中，女孩赶忙出声打断，心虚的伸手指着自己，老师，我就是拉尼尔啊。老人让眼前女孩不用这么安慰自己，结果女孩拿起自己的魔杖，随后一股熟悉的魔力爆发出来，老人当场愣在原地，这是拉尼尔的灰色魔力，颤抖的伸出手，不敢置信的再次确定，真的是拉尼尔吗？女孩一脸笑容，是的，老师，我回来了。话音刚落，一束雷光从老人颤抖的手中发出，擦着女孩的脸庞飞过，身后一棵大树无辜躺枪，跟不成器的徒弟打了招呼之后，老人转身回屋，进来吧。只剩披头散发的女孩无奈苦笑，一脸的生无可恋。确定自己宝贝徒弟还活着的老人开始秋后算账，指着桌子上一摞摞的信件，朝着女孩就是一顿骂，都是因为你毫无预兆的发出隐退宣言，你是笨蛋吗？女孩被骂得心虚不已，信件已经堆积如山，自己的徒弟却毫无音讯，老人都以为他已经战死了，不过好在最终完整的回来了，虽然可能少了某些东西，不过那并不重要，老人很是欣慰。这时又一封信件通过魔法传送过来，是王国第一学院埃弗利亚学院的校长发来。校长信中询问挚友罗塞尔是否知道自己的学生灰色魔法使在哪，并表示这一届学生有几个超级天才，希望灰色魔法使能来学院任教。老人拿出所有信件，让拉尼尔自己烧掉。随着无数信件化为飞灰，老人终于叹了一口气，看着眼前的女孩，所以你到底是怎么变成这样的？闻言，拉尼尔心虚的挠挠脸颊，这个呀，退出勇者队伍后，在酒吧喝酒被缠上，之后又碰到魅魔，经过一番苦战解决对方，然后不知道怎么回事，醒来就这样了。闻言，老人也不再深究，随后询问对方接下来准备怎么办。关于自己的第二人生，拉尼尔看着手中仅剩的学院邀请函，迷茫的表示自己也不知道，所以来找老师了。老人看着女孩思考一番，去学院怎么样？是我以前的朋友发来的请求，国立埃弗利亚学院。女孩拿着手中的信件，思绪已经飘向了远方，这或许是一个不错的选择。这个女孩只是在图书馆释放出了魔法，就震惊了周围所有人。只因图书馆不仅设有禁魔阵，更重要的是旁边的小公主天生自带禁魔光环。就在刚刚，罗塞尔为了给自己曾经的宝贝徒弟，现在的可爱养女找份工作，来到埃弗利亚学院校长室会见自己的老友。校长听闻对方要推荐一位优秀的教授后，已经认定说的是其徒弟灰色魔法使，刚要掏出任命文件，结果就听对面补充，是我最近收养的养女。校长当场顿住，那灰色魔法使呢？谁知罗塞尔竟开始装傻充愣，你在说些什么？他叫拉尼亚，基本功非常扎实，绝对可以胜任教学任务。闻言，校长瞬间变了脸色，没想到一直以来正直的老友居然也会偏袒自己的亲戚，当场拒绝对方要求。顽固的态度令罗塞尔无可奈何。既然如此，罗塞尔表示自己今年要招一位助教。闻言，校长愤怒拍桌，你知道今年是多重要的一年吗？说着将几份入学信息扔给对方，看着悬浮在自己头顶的一份份资料，罗塞尔不得不感慨，这还真是不得了啊！既然如此，就更有必要录取我的养女了。校长被气得愤怒咆哮。与此同时，曾经的拉尼尔，现在的拉尼亚来到学院图书馆，里面充斥着浓厚的学习氛围。上次来到这里还是6年前，还真是令人怀念。
此时有新生抱怨产生不了魔力，结果被学长命令保持安静，并告知在这个地方产生不了魔力才是正常的。闻言，拉尼亚有些疑惑，这不是稍微集中下就能做到的吗？这时走神的拉尼亚与一个身穿斗篷的人撞在一起，斗篷人文件洒落一地，拉尼亚连忙道歉，俯身帮忙捡起文件，结果抬头的一瞬间，拉尼亚愣在原地，对面的赫然是第4公主艾拉，被星星宠爱的星辰之女，6年前拉尼尔的小迷妹，如今已经是亭亭玉立。看着熟悉的面容，拉尼亚不小心走神了，直到被小公主提醒才反应过来，急忙向着对方道歉。通过法袍，小公主得知拉尼亚是一个魔法使，然而小公主感觉毫无意义，除了当初的拉尼尔，小公主认为其他的魔法使都是废物。拉尼亚将文件递给小公主，小公主道谢后准备离开，突然发现地上还剩一张，捡起顺势一看，有点眼熟。在小公主要拿走之际，出言问道：“这是结界回路吧？那个骷髅混蛋制作的。”闻言，小公主愣在原地，怎么回事？她怎么能一眼就看出这是将骑士团全灭的巫妖制作的东西？这可是前线勇者们完全无法面对，只好拿到后方解析的回路。尽管心中不解，小公主还是表示，如果你没有解开的想法的话，请还给我。然而拉尼亚表示，这不是稍微看一下就知道怎么解了吗？小公主并没有因为对方能解感到开心，相反的，她很愤怒，因为在她的眼中，对方完全是在信口开河。见状，拉尼亚只好现场演示一下。然而随着其转动手指，什么也没有发生。小公主失望地看着对方，在我的身边，魔法使的魔力控制全僵。话音未落便被打断，只见拉尼亚深吸一口气，集中注意力，随后澎湃的魔力爆发出来，周围学生被吹得向后仰去。随后只见密密麻麻的魔法阵出现在拉尼亚身边，只一瞬间就将巫妖的结界复刻了出来，然后在小公主震惊的眼神中，实际演示了一下该如何破解它。随着拉尼亚的演示，图书馆散发出神圣的光辉。这个女孩怎么也没想到，自己任教的第一个任务居然是担任新生入学分级测试监督者。明明是这么重要的事情，给自己一个新人真的好吗？就在不久前，老人还在担忧自己宝贝徒弟能不能被录取，毕竟校长是个老顽固，虽然他是真心为学生着想，对此拉尼亚就淡定多了。也许被拒绝了吧，那也没有办法。然而就在这时，敲门声传来，来者是王室护卫哈贝尔，此行替第4公主送东西给拉尼亚，一份录取通知书及一套崭新的魔法袍。穿上公主送的礼物，一个帅气的魔法使小姐姐出现在镜中。然而看着这套十分契合自己的衣袍，拉尼亚却有点失落，因为这套衣服跟曾经小公主送给自己的一模一样。难道这种款式很常见吗？话说，有没有那么一种可能，小公主已经猜到了两者是一个人？听闻罗塞尔推荐自己的养女担任学院助教，学院特地举行会议，为此所有魔法塔塔主全部参加。各位塔主有些紧张的等待主角出场，毕竟自从灰色魔法塔出了个拉尼尔，便开始一枝独秀，大家都不希望对面再出一个怪物。随着拉尼亚的出现，会议室众人全部行注目礼。然而一番感知过后，总感觉比想象中的普通。殊不知眼前的少女就是曾经的少年。拉尼亚跟随老师落座，总感觉周围隐隐散发着敌意。难道我之前惹过他们？随着小公主发言，会议开始。白色魔法塔主起身直言：我们聚集在这就是为了测试拉尼亚助教授的资质。罗塞尔教授讲授的内容是一切教学的基础，想必身为助教授的你也颇有心得。拉尼亚抢笑听着，我难道还能说你错了吗？随后白色魔法塔主一拍桌子，此次学生中最优秀的学生之一拉克可能会成为你的学生，他可是北方领主格雷斯家的继承人，你有能力教好他吗？闻言，拉尼亚偏头小声询问那是谁。老师告知那是白色魔法塔主引以为豪的学生。黑色魔法塔主对此番质疑，部分表示赞同，唯一有待商榷的是最强新生，那应该是贝尔。拉尼亚再次询问那又是谁？老师无奈捂脸，那是黑色魔法塔主培养的新生，两位塔主为谁的弟子最强争执不休。见状，罗塞尔轻可打断两人，我们在这里争来争去没有什么意义，还是直接让学生们来评价更好。拉尼亚对此深表赞同，没想到老师随后便提议让他担任新生分级测试监督者，以此来检验其是否有教学资格。闻言，拉尼亚瞪大双眼望着老师，这么重要的事怎么不早点说呀？哈尔梅之森入口处，参加分级测试的学生们聚集在这里，拉尼亚一脸困容地混在其中。此时有4位学生特别惹人注意，他们便是这一届最受期待的几人。见到他们出现，周围议论纷纷，为什么我们要和这些怪物一届？而拉尼亚只是觉得他们有点吵，你们一个个的都不困吗？随后跟着人群朝前走去，这一刻的风景美如画。他本是学院引以为傲的天才少年，可如今想要回校任职却遭多方质疑，只因少年深受诅咒已变为长发少女。为了成为自己老师的助教，拉尼亚接受学院考验，担任新生分级考试监督者，这引起了助教谢扎尔的不满，因为成为罗塞尔教授的助教是他一直以来的目标。然而今天这个位置被人抢了，于是谢扎尔为拉尼亚安排了最难啃的区域，黑色与白色魔法塔主的弟子就在那，到时无论谁落败都有可能引来其背后塔主的不满。谢扎尔祈祷着拉尼亚此次考核失败。哈尔梅之森北方区域，拉尼亚单手托腮坐在一棵大树之上，注视着下方两个天才少年的战斗，两人势均力敌，战斗愈演愈烈，俨然已经超出比斗范畴。于是拉尼亚不得不下场阻止。随着拉尼亚的出现，两个天才震惊的被束缚在原地，一动也无法动弹。随后拉尼亚施展治愈术，治好了两人战斗中所受的伤害。解除束缚后，白色魔塔塔主弟子拉克主动认输。虽然比赛被终止，但是如果继续下去，输的肯定是自己。而比起输赢，拉克更加在意的是拉尼亚。难道这里的助教都是这种水平吗？两个学生都是天才，谁也不应该在这里被淘汰。苦思冥想的拉尼亚终于想到了解决办法，随后
后将两人带到了森林中央的魔力之泉处，这里一般人靠近都会有死亡的风险。两人在拉尼亚的要求下进入其中，坚持1分钟。尽管只一瞬间，两人就仿佛见到太奶在召唤，但是天才的傲气让他们不可能放弃。最后的结果以两人坚持到60秒后昏迷而结束。看着躺在地上的两人，拉尼亚想起自己曾经也尝试过，结果那次失败了。于是拉尼亚再次挑战了一下，这一次跟上次不同，他轻轻松松的就走到了中心位置。看来那几年的旅程也并不是毫无意义。考核结束，北方区域却连一个合格者都没有，这引起了谢扎尔助教的不满，因为这样一来倒霉的就成了自己。然而坐在对面的师徒两人一脸的无所谓，毕竟让他们进入同一区域的不正是你自己吗？不过虽然两人考核失败，但其出色的表现和坚韧的意志赢得了拉尼亚的认同。经校长同意他们同时进入高级班，谢扎尔不得不咬牙认下了这一结果。师徒两人离开会议室，罗塞尔赞扬拉尼亚这次表现不错，拉尼亚则开心地表示那两个家伙和自己挺像的。殊不知他们的战斗魔法正是模仿曾经的他产生的。拉尼亚在老师的建议下前往医疗室看望两个受伤学生，结果碰到了迎面走来的黑白魔法塔主。拉尼亚无奈地叹了口气，有种麻烦上门的感觉。果然下一刻，见到拉尼亚的白色魔法塔主开始出言讥讽，你个连公正裁决都做不到的监督者，有什么脸面到这里来？白毛老师本想教训一下新人，却不知他身后站着的究竟是怎样的怪物。就在刚刚，想要前往病房探望受伤学生的拉尼亚，碰到了迎面走来的黑白塔主。一见面，白毛塔主便进入嘲讽模式，想要让拉尼亚在他面前低头致敬。结果拉尼亚一点都不为所动，看着拉尼亚毫不在意的表情，白毛塔主瞬间感觉不爽起来，于是决定给对方点颜色瞧瞧。随后便伸出自己的脚碾在拉尼亚脚背上，并表示要替那个可怜的老头子教训一下他。听到有人侮辱自己的老师，拉尼亚表情瞬间阴冷下来。这一幕看得一旁的黑色塔主不禁流下冷汗，只有自己知道拉尼亚是多么的可怕。那密密麻麻遍布全身的魔法刻印可不是开玩笑的。为了防止事态扩大，黑色塔主赶忙出言阻止白毛塔主，结果非但不用，白毛塔主下一刻便全身电光萦绕。随着白毛塔主伸手一指，电光朝着拉尼亚飞去。面对飞来的攻击，拉尼亚不为所动。见状，白毛塔主在一旁沾沾自喜。结果下一刻，爆炸声在自己头顶发出，白毛塔主当场愣住，不敢置信的回头看着，只见身后屋顶破碎石块掉落，以为这是黑色塔主出手了，于是愤怒的转头质问为什么抢夺自己的魔法控制权。殊不知把一切看在眼里的黑色塔主更加不敢置信，居然如此简单就把白色塔主的魔法加倍返回，这简直就是怪物。眼看白色塔主还在避避不休，却不知大恐怖就在自己身后。黑色塔主赶忙干咳一声打断对方，随后拉着他去看望自己的徒弟。边走边心虚的朝着身后一看，只见拉尼亚睁着一双蓝宝石一样的眼睛，面无表情的注视着自己俩。眼看两位塔主离开，拉尼亚不禁松了一口气，本以为会被打一下，结果没想到会被踩鞋子。抬头看向破碎的楼板，又忍不住叹了口气，做得有些过头了呀。女孩怎么也没想到，自己第一天上课居然就有学生挑衅，那个人还是自己曾经的小迷妹。就在刚刚，一个人安静看书的拉尼亚被自己的老师安排来替他上课，而作为老师给出的忠告居然是千万不要高估他们，绝对不能说随便一下就做出来的这种话。对此拉尼亚很是不理解，辩解道明明就是随便弄一下。闻言老师气冲冲的打断，对，就是这种话绝对不能说，不要以为所有人都和你一样，这个学生什么都好，就是不理解并不是所有人都有他这样的天赋。画面一转，拉尼亚便站在了讲台上，随后向大家介绍自己将代替罗塞尔教授上课。这不出所料的引起了学生们的质疑，他们一个个在下面窃窃私语，而态度最为明显的是本届天才之一，下任灰色魔塔主雷斯特。同样身为灰色魔塔主候选人，雷斯特一直被人拿来与拉尼尔对比，而无论雷斯特多么的努力，在周围人心中永远也比不过对方。2天前的分级考核中，雷斯特一人控制10几头使魔独占鳌头，通过与天空中飞翔的鸟类共享视野，雷斯特看到了浑身被湿透的拉尼亚。可是这怎么可能？这座森林里唯一有水的地方，只能是森林中央的魔力之泉了。可是连拉尼尔大人都到不了中央位置，更不用说其他人了。雷斯特对于取代了拉尼尔位置的拉尼亚十分不认同，和其他人一样认为他是靠走后门进来的。于是在拉尼亚宣布上课开始，如果有问题随时提问后，果断举起了自己的手，表示自己有疑问。闻言拉尼亚一愣，这才刚刚开始啊，不过既然学生已经问了，只能回答一下了。雷斯特也不客气，直接问了一个只有罗塞尔教授能解开的问题，那是关于天秤的理论。看着学生席上的雷斯特，拉尼亚感觉对方好像很不开心的样子，就像是在维护谁一样，一直盯着自己。拉尼亚盯着问题沉默了好一会，这一举动让台下众人以为他只是虚有其表，纷纷嘲笑起来。而看着一言不发的拉尼亚，雷斯特也开始出言讥讽，你该不会解答不了吧？看来我太期待罗塞尔教授的眼光了。其态度就连下面的学生都感到惊讶。雷斯特脸色阴沉地表示，拉尼亚担任助教授有些为时过早。殊不知拉尼亚只是在想，天秤这种东西不是很简单就能具现化吗？女孩仅仅只是具现出了一个天秤，就震惊了学院的所有人，只因为这已经触及到了魔法根源。拉尼亚在公开课上的表现在学院引起了轩然大波，教授们都觉得他是在故弄玄虚，于是纷纷来到校长办公室投诉。校长被周围人吵得头昏脑胀，最终忍无可忍的大手一拍桌子，让大家肃静。既然质疑拉尼亚助教的能力，亲眼去看一下不就好了？校长决定让拉尼亚再进行一次公开授课。作为灰色魔塔主继承人的雷斯特，更是对于拉尼亚的能力十分怀疑，即使自己亲眼目睹，也不相信真的有人可以双手合十便具现出天秤。同为天才之一的拉克和贝
贝尔，劝他不要把敌意表现得如此明显，毕竟只有在分级测试有过接触的他们，才知道那个人有多么的苦。然而雷斯特才不信他们所说，在他的心中，只有曾经的拉尼尔才是绝对的记者。此时他猜测对方应该正为了公开课而头疼，毕竟旁听此次公开授课的不仅有个系教授，就连那些高高在上的魔塔主都将出现。而本应头疼的拉尼亚此时却悠闲地和艾拉公主喝着咖啡。艾拉公主明显十分的喜欢眼前这个新任助教，两人之间相处得十分愉快，她期待着对方接下来的表现。公开课当天，学院教授纷纷前来旁听，老袁家黑白魔塔主碰面，双方上来就是一番友好问候。拉克和贝尔皆是无奈地看着自己老师。公开课开始，拉尼亚先是介绍了一下自己，随后让大家认真听讲。然而面对拉尼亚区区一个助教，上面一群教授等着看他笑话。果然拉尼亚一开口，上面一群人便开始窃窃私语的挑刺，就连白毛魔塔主也感觉对方仅此而已。毕竟今天聚集在这的都是有着几十年教学经验的人。然而这一想法很快就被打脸。只见拉尼亚双手合十，随后一个神秘的天秤出现在众人眼前，众教授当场愣住，甚至有人激动地站起身。难道学生看到的就是这个东西？白色魔塔主同样难以置信地瞪大双眼，这是魔法使与星辰进行交换的天秤，代表着世间的真理。面对众人的震惊，拉尼亚依旧平淡地继续讲课。接下来他演绎了魔法形成的3个阶段。第一阶段，回路的制成。只见拉尼亚在空中刻画出完美的回路，直接震惊到在座的各位教授。第二阶段，魔力的支付，魔力的控制分毫不差，完美的等价交换。第三阶段，方向的指定。随着拉尼亚伸手一指，剧烈的火焰魔法爆发出来，而这便是魔法形成的基本过程。一番操作结束，现场陷入了沉默。此时拉克看向自己的老师，而他早已被震撼的失去反应。艾拉公主微笑着看着台上之人的表现，对方果然如他所料般的出色。接下来拉尼亚讲述了魔法之道的基本，而这极大的触动了白毛塔主。曾经的自己对于学习充满了热爱，而现在的他却早已忘记了初心。白毛塔主愤怒地拍桌而起，然而尽管不喜欢对方，却也不得不承认其优秀。随后白毛塔主为拉尼亚的精彩演讲献上掌声。拉克惊讶地看着自己的师傅，随后起身附和。接下来全场掌声雷动，这一刻拉尼亚向所有人证明了自己。他一脸开心地宣布，公开课到此结束。第二天开始，拉尼亚受到了所有学员的瞩目，其出色的表现赢得了所有人的认同，走到哪都是迷弟迷妹。被众多视线注视的拉尼亚满脸的不自在，而旁边罗塞尔教授则是一脸的春风得意。刚刚两人突然被叫到校长室，拉尼亚还以为校长生气了，没想到校长一脸兴奋地拍着他的肩膀，说什么这个学院和魔法史的未来就交给你。拉尼亚瞥向师傅，悄声询问，师傅看起来心情很好的样子。闻言，罗塞尔教授笑着表示，哈哈哈，这么明显吗？想到一向高傲的黑白魔塔主跑到校长室挖墙脚的样子，实在是令人愉悦呀！又是扬眉吐气的一天。接下来，拉尼亚开始了自己的教学生涯，而看着黑板上那复杂的魔法公式，拉克只感觉头昏脑胀，完全看不懂。不过不幸中的万幸，看不懂的不止自己一个。他感觉自己魔法学院的道路又长又难走。忙完一天工作的拉尼亚头疼地看着眼前乱糟糟的办公室，不自觉地为自己的懒找了个借口。毕竟这么忙可以理解吧？豪放地躺在沙发之上，总感觉已经好久没有这么放松过了。毕竟已经从前线退了下来，再也不必见那些家伙。相对来说，教书好像也没那么难，毕竟没有一个学生来问问题，这说明自己教的应该还不错吧。然而刚刚自练完，就有敲门声响起。拉尼亚祝教授，我可以进来吗？一口老血从拉尼亚口中喷出。可恶，偏偏是这个时候。拉尼亚抹干嘴角血迹，本想着请对方进来，结果开门一看，居然是那个对自己充满敌意的学生，吓得拉尼亚赶忙将身后的门关上，生怕对方再次找茬。此时的拉尼亚满脸冷汗，话说他叫什么名字来着？拉斯特、雷修特、李修特。而雷斯特此行并没有露出任何敌意，他是真的有重要的事，他要为自己此前的无理行为道歉，还有感谢拉尼亚让他找回了丢失的本心。然而话还没开口，感谢的心情尚未传达出去，便被打断。只见3个老登来到拉尼亚面前，我们找你很久了。他们是灰色魔塔的长老，其中的秃头老家伙无理地撞开雷斯特，另外2人也是一副完全无视的态度，只是一味地奉承拉尼亚。拉尼亚感觉十分的上5、6年过去了，这些老家伙还真是一点没变啊。这时拉尼亚注意到了雷斯特神情异常，他这是怎么了？突然之间，雷斯特被秃头老家伙撞了一下，紧接着书本掉落在地上，紧张的雷斯特惊叫出声，惊慌失措地蹲下身去捡掉落书本。而此时3个老家伙不满地转身看去，高高在上的宛若俯视蝼蚁。秃头老家伙切了一声，连这种小错都犯，真是一个废物。雷斯特蹲在地上被吓得浑身发抖，多年被支配的恐惧席卷全身。此时拉尼亚一脸冷漠地看着眼前3人，3人转身想要继续套近乎，却被拉尼亚无情打断。他一把拉起雷斯特，我今天已经被人预定了，你们请回吧。尽管脸上挂着虚假的笑容，嘴上却毫不客气，各位回去的路上注意安全啊。3个老家伙不敢多说什么，骂骂咧咧地转身离开。雷斯特感动地转头看向身后的拉尼亚，正想说些什么，结果拉尼亚指着另一个方向，你从这边离开就不会碰到他们，刚才不是说已经被预定了吗？有事下次再说。刚说完便啪的一声将门关上，独留雷斯特风中凌乱地站在门外。原来被人预定说的不是我吗？而回到房间中的拉尼亚再也坚持不住，张嘴吐出大口鲜血，他缓缓地扯出一个笑容，血液顺着嘴角滑落，时间太长都快忘记了，没想到竟然在这个时候。
他现在应该在鬼门关徘徊吧。此时的拉尼亚确实已经半只脚踏入鬼门关，他强忍疼痛来到一处老旧街道的小店门前。屋内的人察觉到了什么，一双死灵般的眼睛看向门口。随着木门打开，拉尼亚的身影出现在他的眼中。原来是你啊，这么晚过来干什么？话说你这个奇怪的爱好是什么时候产生的？拉尼尔只一瞬间，老人就看穿了拉尼亚的真实身份，这份实力毋庸置疑。被认出的拉尼亚无奈地叹了口气，你以为我想这样子吗？老者平静地伸出一根手指，外表的变化、灵魂的改变以及心脏上诅咒，这几年你到底都经历了些什么？曾经的拉尼尔身为王国第一的灰色魔塔继承人，有着光辉的未来，然而他却放弃了一切，加入勇者小队，开始了魔王讨伐之旅。没想到最终这群家伙竟将自己赶走。心情不爽的拉尼尔到酒馆买醉，结果转头就看见了一个美女身影。拉尼尔不敢置信地瞪大双眼，怀疑是不是自己喝多了，只因为这个女人的身份，她是魅魔女王雷佩。拉尼尔追踪魅魔来到她的住处，随后对其进行了一点小小的教育。正愁自己没有发泄的地方，这不对方就送上门来了。而就在这个时候，房门突然被打碎，只见一个一身铠甲的黑骑士出现。原来他是接收到魅魔的求救信号赶来，他有着魔王军团长的实力。然而尽管如此强大，却也没有撑过一招。这一幕直接震惊到了魅魔，魔法使这么擅长近战的吗？眼前这情况，再不想办法，自己搞不好真的会死。这时他突然想到了一个宝石，那是魔王给予自己的任务。雷佩接受命令，将自己这几十年来收集的精气都存储在魔王给予的宝石中。他想这个东西应该可以阻止对方，最起码也能让自己逃走。然而等他掏出宝石，他却发现自己根本就控制不了。随着宝石魔力释放出来，魅魔彻底失控，周身一片黑雾萦绕。而同时拉尼尔开始大口的吐血，因为这个黑雾充满了魔王的气息。拉尼尔身上的诅咒被引发，看着眼前这个彻底失去理智、浑身散发出不祥气息的女人，拉尼尔也认真起来。这一次自己不会再输了。随着两人交手，剧烈的爆炸从屋内传出，外面的人被纷纷击飞。等到烟尘散尽，只见一个长发少女出现在其中。少女缓缓睁开蓝宝石般的眼睛，周围已经感觉不到另外两人的气息。她缓缓地抬起一只手臂，自己存储起来的魔法刻印也全部消失。少女盘膝而坐，感觉结果还算不错，至少活了下来。突然她意识到了什么，说起来，这变大的胸部、变长的头发，还有变白变细的手腕，难道说我变成了女人？反应过来的她只感觉怒火涌上头顶，雷佩那个疯女人到底对自己干了什么？眼下魔王军可能还在周围，自己的身体却发生意外，必须想个办法。最终他召唤出天秤，以自己剩下的90%魔力为代价，换回了被诅咒消失的魔法刻印。随着魔法回归，拉尼亚伸手打破魅魔布置在此处的结界，下一秒强烈的魔气散发出来，周围人惊恐地注视着魔气的源头。城卫兵紧急赶来维持秩序，拉尼亚悄然退走。他掏出一个红色珠子查看，这是现场留下的东西，也不知道这颗散发着魔王气息的宝珠到底是什么。而更令他奇怪的是，不知为何导致的肉体变异，明明相较于此，还是杀掉自己更加简单。拉尼亚无奈地摊开双手，介绍着自己变成女人的经过。老头边配置魔药边听着他的故事，看来你这5年过得不错。闻言，拉尼亚不能淡定，从哪里看出过得好？此时老人伸出右手，紧接着打了一个直响，下一刻邋遢老头竟变为了一个风姿绰约的精灵大美女。随后他将配置好的魔药装进瓶子，并表示自己虽然不能阻止你的肉体变异，但可以帮忙阻止诅咒侵蚀。拉尼亚也不意外对方的变化，只是晃动着手中魔药，这真的可以阻止诅咒吗？当然不能，不过有了它之后，不需要圣女也能撑过诅咒爆发。拉尼亚看着对方，询问他是不是知道些什么。精灵美女并没有反驳，然而表示这不能说。闻言拉尼亚瞬间无语，真是让人不爽啊。说是这么说，拉尼亚还是感激对方的帮助，并询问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对方思考一番，感觉也没啥特别需要的，最终想起来最近感觉下水道有什么东西，让拉尼亚帮忙解决一下。虽然自己已经派出了一个弟子。少女怒火中烧地注视着身后的男人，只因为同样身为助教，而对方竟然更受学生欢迎。就在刚刚，贝尔正一个人在下水道帮老师处理着魔兽，突然他察觉到有人的气息接近，在这充满不死族的下水道，还如此高调的人，恐怕就是幕后黑手。于是贝尔毫不犹豫地发动魔法朝着目标攻去，没想到竟被对方轻松躲过。见此情形，贝尔也不再留手，全力施展暗魔法朝着目标袭去。可对方速度实在太快，转眼便被其冲到眼前。就在贝尔心生绝望之际，没想到对方竟一个脑瓜崩弹在他的脑门之上，被打的贝尔一脸的疑惑。此时熟悉的声音传来，你的进步很大呀，但是太乱来了，也不看清目标就随意出手。随着对方的兜帽摘下，一个熟悉的身影出现，原来是拉尼亚助教授。贝尔疑惑对方为何出现在这里，谁曾想竟是自己老师的安排。有了拉尼亚的加入，处理魔兽的速度大幅提升。看着对方犀利的战斗技巧，贝尔好奇他之前究竟做什么。他的表现一点也不像一个学者，更像是一个久经沙场的士兵。面对贝尔的询问，拉尼亚沉默下来，不过就是一些肮脏的跑腿工作罢了。闲聊结束，差不多到了收尾的时候。此时一扇由众多魔兽守护的石门出现在两人面前，很明显这里就是终点。拉尼亚也不再留手，复杂的魔法释放而出，顷刻间拦路的魔兽便在电光中灰飞烟灭。解决完眼前的障碍，拉尼亚上前打开石门，只见一个充满不祥气息的石棺静静地矗立在祭坛之上。画面一转，拉尼亚再次来到药水店，从怀里掏出一件东西，正是之前下水道中的石棺。这个小小的石棺中竟然充满了魔气，而且有着大量的不死族守护，这件事非常可疑。要知道这可是在王国的首都啊，它的上面被施加了扭曲认知的结界，所以一直没有被发现。种种现象表明近期可能有大事发生。拉尼亚有一种预感，这一切都跟那家伙脱不了关系。经过了1个多月的时间，
拉尼亚也渐渐习惯了教训。然而尽管他觉着自己讲的已经足够简单，台下的学生却明显完全没有理解，也就只有雷斯特一人能够听懂的样子。见状，拉尼亚一脸的无语，这难道不应该是看一眼就懂的东西吗？丝毫没有想过，或许每个人的天赋并不一样，而他一直以来都是最顶尖的那一个。拉尼亚的教学引起了众多投诉，学生们纷纷认为他讲的知识过于复杂。他一脸冷汗地听着来自谢扎尔助教的指责。抓住机会的谢扎尔是一点也不客气，让拉尼亚多站在学生角度思考。拉尼亚当然也知道自己的问题，让对方冷静一下。而谢扎尔则是一脸的嘲讽：“你和同为助教的凯尔特相比，真是差远了。”凯尔特助教曾是活跃在战场上的人，因负伤退役而开始研究魔法之道，总是设身处地的为学生着想，深受学生们爱戴。谢扎尔一脸不屑地表示，跟某些人完全不一样。闻言，拉尼亚沉默，双手不由自主地握紧。拉克听说同学们喜欢在咖啡厅一边喝着咖啡一边讨论学习，于是邀请学霸雷斯特到此虚心求教。雷斯特虽然不解这么简单的问题他为什么不会，却也详细解释了每个问题应该参考哪本书籍，并告知其关于法术基础方面可以求教凯尔特助教。而同样身在咖啡厅的拉尼亚听到熟悉的名字瞬间感觉不爽，他其实也知道自己教的有问题，看学生们懵逼的眼神就可以看出，但就是不服自己比不过对方，想想就让人上。偏偏这时拉尼亚听到身后学生的声音，原来凯尔特助教也在这里。看着眼前这个一脸温和的家伙，拉尼亚严肃地盯着对方，我倒要看看你有什么过人之处。听着对方给学生做出的详细讲解，拉尼亚感觉跟自己讲的没啥区别，完全没意识到自己总是省略过程，直接给出结果。而他又不得不承认，学生们的表情完全不同，与自己课上的学生相比，眼前几个学生明显已经得到充分的理解。拉尼亚满是不甘地注视着对方背影，不明白自己究竟差在什么地方。眼见几个学生告辞离开，拉尼亚走到凯尔特助教桌旁，凯尔特好奇对方找自己干什么，毕竟两人第一次见面，之前并无交集，看着对方好像有什么烦恼的样子，卡尔特表示可以跟自己说一下。闻言，拉尼亚说出了自己的疑惑，明明自己已经很努力，但是学生们还是一副听不懂的样子，他想知道是不是有什么窍门。被请教的凯尔特感到荣幸，并表示学生们毕竟只是孩子，我只是在他们迷茫的时候为他们选择正确的方向而已。随后凯尔特表示可以推荐几本教育相关的书籍，于是两人朝着凯尔特的研究室走去。然而就在这时，一声怒喝打断了两人，来人正是凯尔特的上级马克哈特教授。马克哈特上来就对凯尔特进行了一番怒骂，丝毫不在意有外人在场，只因为刚刚在马克哈特的实战教学中，魔兽失控造成了学生受伤，马克哈特将一切责任归咎于凯尔特助教身上。等对方离开后，拉尼亚询问凯尔特有没有事，凯尔特强笑着表示已经习惯了。然而真的如此吗？傍晚，学院外围的森林修炼场，拉克和贝尔不约而同的来此训练。察觉到周围密密麻麻的气息，两人相约来一场比试，名为比试，实为实战。毕竟两人怎么也没想到，居然有魔兽会出现在学院，这可不是一般的事件。要知道学院周围可是有结界守护的。助教故意在审判席上表示愿为教授背锅，然后就将教授成功的送了进去。白天凯尔特助教才刚被马克哈特教授辱骂，当晚失控的魔兽便闯进了学院。看着闯入校舍的魔兽，普通学生们被吓得惊慌失措，有的学生更是差点被直接吃掉。幸得雷斯特及时出现救场，只见他的身边环绕着大量的召唤兽，见自己的宠兽足以应对，他将现场交给小可爱们，自己则朝着散发着不祥气息的源头奔去。另一边，学院外围森林，拉克及贝尔两人解决完眼前魔兽，却一点也不敢放松，因为真正的战斗才刚刚开始。只见远处一个如山般的身影出现，两人使出全力，终于给怪物带来了一点伤害。谁曾想这个怪物竟不讲武德，居然可以超速再生，看来必须要想其他方法。这时两人身后一道声音传来，确实要想其他方法。原来是循着气息赶来的雷斯特同学，跟两个只会打架的莽夫不同，雷斯特无疑是头脑派，只一眼就找出了眼前这个怪物的弱点。他的体内有个很小的核心，如果不将其破坏，这个怪物便会一直自我修复。找到怪物弱点的两人瞬间来劲，感觉事情一下子就简单了。紧接着雷斯特为两人施展增益魔法，让两人开始行动。两人没有丝毫犹豫，朝着目标便冲了上去。他们合力破开怪物的身体，让其核心暴露在眼前。最后由雷斯特给予最后一击，雷斯特召唤出雷系精灵，令其瞄准核心攻击。随着雷系精灵蓄力，阵阵电光萦绕，紧接着一个巨大的魔法阵出现在半空，道雷霆从中滑落，无情地劈在怪物核心之上。果然怪物被顺利解决。第二天，学生们纷纷动手收拾被破坏的校舍，他们认为此次事件都是马克哈特教授的责任，因为他饲养魔兽并让学生进行实战训练。而对此拉克却抱有疑惑，魔兽不是由凯尔特助教管理的吗？如此严重的事件，使得马克哈特教授面临学院审判，由校长亲自主持。随着审判锤落下，审判开始。尽管所有的证据都指向马克哈特教授，但是马克哈特教授完全不认同，这些魔兽都是为了实战训练饲养的。你们居然怀疑我操纵魔兽攻击人类，这是对骑士的侮辱。尽管马克哈特脾气暴躁，却有着强烈的骑士荣誉感，但是证据实在太多了，学院的防御结界也不是谁都能打破的。几乎可以肯定的是，这是由内部之人所为，而且平时马克哈特教授人缘关系并不好，没人愿意相信他。就在这时，一个人不顾阻拦，想要强冲进来。见是马克哈特的助教授，校长同意让他上前。见到凯尔特助教，马克哈特瞬间暴怒，都是你的怠慢才导致魔兽失控。凯尔特为自己的老师辩解，虽然此次事件造成了巨大的损失，却也证明了实战的必要。当然这
毫无疑问是事故。凯尔特表示愿意为此背锅，然而对方终究只是一个助教，校长表示他背不动，于是马克哈特教授被判监禁。随着锤子再次落下，审判结束，最终结果令马克哈特教授感觉人格受到了侮辱，骂骂咧咧的还想继续理论，却被工作人员拦下。另一边，星辰之女的艾拉公主接收到星辰启示，她遵循星辰指引来到一扇门前，正是拉尼亚的办公室。艾拉敲门进入，眼前乱糟糟的一幕令艾拉感觉有些惊讶，而此时拉尼亚正在备课，感觉正好，于是让艾拉看一下能不能理解。拉尼亚表示自己准备简单讲解一下，不过看着黑板上复杂的内容，艾拉公主感觉拉尼亚助教可能对简单有什么误解，她干咳一声，表示自己一向靠感觉构造魔法回路，对此无能为力。闻言，拉尼亚无奈抱胸头疼。艾拉感觉拉尼亚最近变了很多，总是在查找这一类的资料。闻言，拉尼亚低头一看，说道那是凯尔特助教借给自己的。听到凯尔特这个名字的瞬间，艾拉公主表情有些异样，这一刻她得到了神启。少女前一刻还在向男人虚心求教，下一刻便毫不留情地将其按在地上摩擦，只因为眼前这个男人是个人奸。魔兽暴走事件导致马克哈特教授被监禁，于是他的课程由卡尔特助教暂时代上，这引起了学生们的热烈欢呼。然而拉克几人却有不好的预感，就连身为星辰之女的艾拉公主同样如此。为了查清事情的真相，几人悄悄来到凯尔特助教的研究室，然而里面的魔兽还好好的关着，压制魔法也正常运行，房间里也没有发现什么可疑之处。但是星辰的指引告诉艾拉公主，这里确实有问题。艾拉公主正在思考这里有什么问题，却没注意到身后之门再次被打开，直到身后一道声音传来，艾拉公主才慌忙转身看去，只见凯尔特及拉尼亚助教两人站在门口。拉尼亚好奇他们聚集在这干啥，而他也马上有了答案。只见拉克直接走到凯尔特助教面前，干脆利落地说出了自己的怀疑，把魔兽放出来的是助教你吧。凯尔特助教还想反驳，贝尔让拉克直接说出自己的依据，而拉克自信地表示那是我的直觉，助教身上的味道和魔兽一样。另一边的雷斯特好奇拉尼亚教授为什么出现在这里，拉尼亚解释自己是来还书的。说完，拉尼亚上前打断拉克，表示今天太晚，希望这件事明天再说。此时拉尼亚明显不想深究此事，然而却遭到艾拉公主反驳，因为星辰的指引告诉他，拉克说的没有问题。闻言，拉尼亚一脸的无奈，而其身后的凯尔特助教脸色阴沉下来，本以为他会直接动手，没想到他却承认了。接下来，凯尔特凭借影帝级演技编了一个可歌可泣的故事，成功忽悠住了几个天真的学生，不但让他们都觉得自己这么做也是情非得已，还感动的几人想要帮忙处理后续。只有小公主还一脸严肃，因为星辰传来强烈的警告。突然，小公主震惊，星辰的联系竟然被切断了。也就是在这时，一阵轰隆声响起，凯尔特助教直接被击飞出去。几人难以置信的回头看去，只见一旁的拉尼亚助教烦躁地扯着头发，真是的，只是旁观一会就扯出这么一个故事，看来不揍你一顿不行啊。凯尔特助教，不应该叫你人渣。几人疑惑到底发生了什么，拉尼亚助教为什么这么做，拉尼亚也不解释，只是长叹了一口气。而被打飞的科尔特助教也没问为什么，却是发出了反派笑声。几人转头看向明显不太正常的凯尔特助教，此时的凯尔特不再伪装，整个一副反派嘴脸。拉尼亚助教比我想象中的厉害。说完，他直接解开魔兽封印，笼子也随之打开，获得自由的魔兽全部冲了出去。随后凯尔特一脸的阴险笑容，现在追出去说不定还不晚。虽然计划出了变故，但是问题不大，把这个学院摧毁应该是足够了。然而拉尼亚怎么可能看着这种事情发生？他安排眼前4名天才学生去解决魔兽，自己则留下来解决这个人渣。凯尔特早就听说过拉尼亚很强，但他却觉得自己更强，抬手就是一个火球朝着拉尼亚扔了过去，没想到却被拉尼亚随手拍飞。拉尼亚不屑地表示就这。见状，凯尔特也不生气，连续的魔法攻击而去，而拉尼亚轻松挡下，连自己师傅都出卖的人，真是个人渣。听到师傅2字，凯尔特一脸不屑，你不会说的是马克哈特那家伙吧？对我来说，老师只有一个。而拉尼亚已经猜到了那个人是谁，那个浑身肮脏魔气的家伙。他从怀里掏出一个小石棺，正是之前下水道中不死族守护的东西。看到这个东西，卡尔特瞬间愣住，这个东西怎么会在你手里？然而拉尼亚非但没有回答，还直接将其握成碎片。这一举动彻底激怒凯尔特，居然如此对待圣物，你知道这个东西有多贵重吗？你居然敢！愤怒的凯尔特释放大招，无数的暗黑之针朝着拉尼亚飞射而去，最终拉尼亚跌倒在烟尘之中。以为自己已经赢了的凯尔特，情不自禁地看向自己的双手，这就是力量的感觉。现在的我可以单手打爆马克哈特那家伙，结果还没自练完，就被一道声音打断，真是个可怜的家伙。只见磕了一瓶药的拉尼亚完好无损地从烟尘中起身，尽管没想到拉尼亚可以撑过攻击，可是凯尔特一点也不慌，毕竟靠喝药实在是算不上什么本事。殊不知那只是拉尼亚每个月喝来压制诅咒的东西。刚才听着对方啰嗦，突然想起这个月还没喝，于是便喝了一瓶。而凯尔特根本不在意，因为他还有绝招。随着施法完毕，黑暗冲击朝着拉尼亚飞来。见状，拉尼亚自信一笑，站在原地动也没动一下，而黑暗冲击却没能靠近其周身，便直接消散。对面的凯尔特看得目瞪口呆，这是怎么回事？此时的拉尼亚一脸笑容，我已经知道了你身后之人，闹剧也该结束了。魔法加深的拉尼亚急速冲到凯尔特身旁，一掌重重地打在其胸口。凯尔特当即一口老血喷出，短暂失去意识。拉尼亚活动着手腕，看着倒在地上的人，让他老实点，快点站起来，因为自己留手了。紧接着密密麻麻的魔法刻印出现在其身后，这一刻像极了王之财宝。趴在地上的卡尔特悄悄蓄力，随后黑暗之针再次袭来，却被一一挡住。拉尼亚从始至终连一丝一毫的动容都没有。凯尔特颤颤巍巍的起身，仍觉着对方只是好运恰好抵消。在给自己上了几个状态后，强化的黑暗冲击再次发出，随后一阵剧烈
烈的爆炸声传出，四周一片狼藉。见状，凯尔特不屑转身准备离开，没想到口气很狂，实力却很一般。然而话音刚落，一道声音就从身后传来：“你是在说你自己吗？”再次出现的拉尼亚一只手按在凯尔特头上，随后毫不留情地将其按在地上疯狂摩擦。拉尼亚看垃圾一般地注视着手中之人，看来有必要让你这个人先吃点苦头啊！你这个背叛人类的畜生，不是很嚣张吗？怎么痒啊？拉尼亚拽着凯尔特的头一次又一次地与地面亲密接触，等到打爽了之后，终于放过对方。人类并不弱小，只是你太过垃圾。一段时间之后，学院护卫终于匆匆赶来，等烦了的拉尼亚不禁吐槽：“来得真晚啊！明明引发了如此大的骚乱。”闻言几人赶忙道歉，因为魔兽数量实在太多，并询问眼前是个什么情况。拉尼亚一把提溜起凯尔特脑，向众人展示他的黑色血液，这是灵魂卖给恶魔的象征。这种人如果不使用魔器，仅凭外表很难区分。拉尼亚解释自己看到他使用魔器，于是将其打到失去意识，让守卫将人带走，等其醒来好好审问。几人全部躬身感谢拉尼亚的帮助，拉尼亚则直接挥手告辞离开。另一边跑出去的魔兽被4个天才全部解决。此时的雷斯特开始担心拉尼亚助教能否解决凯尔特。闻言，拉克及艾拉公主都是一脸的姨母笑，对此雷斯特十分不解。艾拉公主笑着安慰，完全没必要担心拉尼亚助教。另外2人点头附和，说的实在是太对了。艾拉公主觉着助教现在应该已经在追踪幕后黑手了，怎么也不会想到，此时拉尼亚已经回到办公室开始洗衣服。毕竟打架嘛，总是不小心沾上血可以理解的吧。罗塞尔劝拉尼亚小心些，毕竟是皇室赠送的礼物。拉尼亚嘴上答应的好好的，结果稍一用力便撕拉一声将其撕裂。见状，罗塞尔教授瞬间上火，拉尼亚连连道歉。男人明明是一个剑士，却在近战中输给了一个手无寸铁的魔法使。然而男人并没有不服，只因为他认出了眼前之人。魔兽暴走事件告一段落，没想到凯尔特助教才是幕后黑手。马克哈特教授因此被无罪释放，但也被禁止继续使用魔兽教学。拉尼亚一如既往的上课，不过为了便于学生们理解，他从凯尔特助教那学习了许多经验。尽管感觉有些不太习惯，但是看台上学生们的表情，感觉好像还不错的样子。拉尼亚的心情十分愉悦，觉得这份工作可以一直干下去。结果就在这时，突然一群神秘的家伙映入他的眼帘。看那个装扮，他们是属于皇家的猎犬，而他们此次出现在学院，正是为了审问入魔的凯尔特助教。此时的凯尔特早已精神崩溃，彻底失去理智。而根据调查，他的身后指向2个方向，一个是学院内部某个影响力很大的人物，一个是非常强大的魔族契约强者。另一边的艾拉公主突然噩梦中惊醒，她又想起了小时候被追杀的事。当时的宫廷魔法使盖立刻将灵魂卖给恶魔，并欲将星辰之女的小公主作为祭品献上。关键时候，幸得拉尼尔出现将其救下，并一击便将叛徒化为灰烬。醒来的小公主默默地呼唤着拉尼尔大人。同时在咖啡店放松的拉尼亚突然被吓了一跳，一口咖啡从口中喷出。这一刻他好像出现了幻听，耳边竟传来小公主的呼唤。拉尼亚郁闷地吐了一口气，把皇室赐予的衣服洗破，不好说出口，却又不得不跟小公主开口。另一边，皇家猎犬加鲁特在学院巡查，虽然凯尔特已经落网，但是学院中竟仍然残留着魔气，尽管只有一点，常人难以察觉。而加鲁特曾活跃于战场，非常善于追踪。此时加鲁特四处张望，查找魔气来源。突然他感觉到什么，猛然回头看去，只见一个女孩的身影出现，而魔气正是从她的身上散发而出。正是喝完咖啡的拉尼亚。找到目标的加鲁特没有丝毫犹豫，便朝着对方挥剑劈下。强大的攻击让地面遭受猛烈冲击，这同样惹怒了拉尼亚。哪有人在路中间突然砍人？不过看清对方面容的一刻，拉尼亚有些震惊，这家伙是2人你来我往，短短时间便交手数十回合。这一幕震惊旁人，这怎么可能？要知道被称为皇家猎犬的人都是进展领域大师，有着魔法克星的称号，即使专精战斗的魔法使被他们近身也毫无胜算。原本应该是这样，但是现在却是偷袭的加鲁特在被压着打。不仅如此，加鲁特可以明显感觉到对方已经留手了，即使在对方手上没有任何武器的情况下，自己也毫无胜算。战斗随着加鲁特手中剑被击飞而结束，他难以置信地看着身后，突然想到了一个不太可能的可能，这没有丝毫多余的动作，超越极限的身手。他不禁默默地举手投降。拉尼亚不爽地活动拳头，装作不认识对方的样子，结果很快便被打脸。加鲁特看着对面的女孩，您为什么要以这副姿态出现在这里？我的长官拉尼尔大人。少年身中诅咒，肉体变异成为少女，不曾想却被曾经的小弟一眼认出。加鲁特曾经是拉尼尔的辅助，凭借其灵敏的嗅觉可以快速寻找任务目标。然而在一次行动中，他们意外遭遇了魔族4天王之一的死亡之剑加尼尔特。尽管最后成功的活了下来，他的身体却被魔气污染，无法再次上战场的他，不得不从前线隐退。早已猜到结果的拉尼尔从怀里掏出一个信封，这是他和骑士团长的联名推荐信，有了他可以直接应聘为皇室需要的人才。最后拉尼尔肯定了加鲁特这些年的付出，加鲁特被感动得泪流满面。再次见面，没想到曾经的上司不仅当了老师，居然连性别都变了。拉尼亚不满地让其住嘴。此时拉尼亚从怀里掏出几块碎片，正是之前被他捏碎的小石棺，而加鲁特感知到的魔气正是从他上面散发而出。对于这么快就能找到目标的加鲁特，拉尼亚表示赞扬。加鲁特欣喜地接受，并请求拉尼亚将碎片交给自己调查。加鲁特之前听说长官被赶出勇者小队，还担心得要死，而想起曾经的拉尼亚，沉默地表示没什么。闻言加鲁特哈哈大笑，总不可能是写了辞呈又买醉发疯吧？加鲁特笑得开怀，却没有注意到身后之人的脸色。拉尼亚伸手抵在加鲁特胸前，表示要给他一个
忠告。下一刻，加鲁特便遭受重击，向后飞去，而拉尼亚一脸和善，不要在大街上随便出手啊！感受着久违的痛楚，加鲁特不禁流下冷汗，还是一点没变。另一边，马上要到闭寝时间，雷斯特急匆匆地往回赶着，却被突然传来的声音震惊的失去颜色。好久不见啊，雷斯特！雷斯特难以置信地转过头去，来人是灰色魔塔的吉雷恩长老。数百年前，曾经存在一个大国阿尔卡迪亚，然而荣耀一时的大国一夜之间便被4位敌人消灭，他们分别是漆黑的暴风黑龙贝利阿尔、被教者格雷特斯、死亡之剑加尼尔特、古代巫妖斯克巴尔。之后，人们在废墟上建立了新的国家加鲁迪亚，同时集结了各种各样的天才，其中魔法使们建立了魔塔，站在顶点的6座被王室赐予了颜色：黄色、赤色、青色、黑色、白色以及灰色，其他各色都有自己的专精领域，而只有灰色不论出身和学派，他们的主要目的是复兴古代魔法。吉雷恩长老正是目前灰色魔塔最有影响力的长老，然而这个老登一点也看不上身为魔塔继承人的雷斯特，一看到他，雷斯特就想起了曾经被支配的恐惧。此次他的出现目的就是想废掉雷斯特的继承人身份，并让罗塞尔的弟子拉尼亚接任，因为他的表现更加完美，而这毫无疑问给雷斯特带来了巨大打击。画面一转，拉尼亚一如既往的在咖啡厅喝茶，然而咖啡厅越来越多的人令他感觉烦躁，正考虑要不要换个地方，没想到下一刻学生们便纷纷被请走。看着空荡荡的咖啡厅，拉尼亚疑惑到底发生了什么，结果就看到一个老登坐到了自己面前，正是灰色魔塔的吉雷恩长老。见状，拉尼亚无奈叹了口气，还以为发生了什么呢，没想到居然是吉雷恩这个老家伙直接找了过来。吉雷恩单刀直入的掏出一个黑色信封，拉尼亚露出吃惊的表情。身为灰色魔法使的他当然知道这意味着什么，接受这封推荐信就会成为下一任魔塔塔主。面对如此诱惑，换做普通人肯定已经欣然接受，然而拉尼亚却没有表现出丝毫兴趣。见状，吉雷恩急不可耐的催促，而下一刻拉尼亚便直接用行动给予了回复。只见其端起咖啡直接倒了上去，这一幕让吉雷恩直接震怒，你在干什么？而拉尼亚只是平静地注视着对方，这就是我的回答。女孩明明拥有成为魔族4大天王的潜力，却一直生活在一群人看待蝼蚁的目光之中。她每天付出比任何人都多的努力，只为了获得长老们的认可。然而最终等来的却是他们的抛弃。得知长老的决定，雷斯特更加的刻苦，一点休息的时间也不留给自己，看得旁边的小精灵心疼不已。小精灵奋力拖拽雷斯特的衣服，希望他至少可以小睡一会。然而即使已经毒到吐血，他也强迫自己更加努力，只是为了让那一群高高在上的老登满意，直到身体彻底承受不住昏倒过去。另一边，面对吉雷恩的邀请，拉尼亚用行动直接拒绝。见状，吉雷恩愤怒起身，这就是你的回答。然而拉尼亚丝毫不怕，是又如何？拉尼亚的态度让对方十分不满，他要给他一点教训。当然在这之前，吉雷恩仍然好心的给了最后一次机会，接受我的。话音未落便被拉尼亚打断，不要说些废话，我拒绝。被惹怒的吉雷恩不再言语，当场就想教对方做人。然而拉尼亚仅仅只是挥动了一下手指，下一刻吉雷恩便震惊的发现自己的法术居然失效了，而此时的拉尼亚手上竟释放出了同样的魔法。吉雷恩一脸的不敢置信，这怎么可能？下一刻他便承受不住威压跪在了拉尼亚身前。拉尼亚冷漠的开口，那孩子足以胜任他的位置，身为灰色魔塔长老的你，该不会真的看不出他的才能吧？难道是已经老眼昏花到只能看到权力了吗？此时的拉尼亚一脸蔑视，还真是失态呢。吉雷恩长老给了老登一点小小教训的拉尼亚潇洒的转身离开。画面一转，来到期中考试，学生们围在考题前面面相觑。明明在拉尼亚眼中很简单的题目，却让一个个天才找不到头脑。见状，拉尼亚无奈叹了口气，还差得远呢。此时雷斯特从一旁低头走过，他的状态有些奇怪。拉尼亚担忧地询问他是不是哪里不舒服，而在精神恍惚的雷斯特脑中，拉尼亚已经跟长老坑克一气，于是假装没有听到，在拉尼亚惊讶的注视下跑开。突然加鲁特出现在拉尼亚身后，换回了走神的拉尼亚。被吓一跳的拉尼亚不满地扭头注视着对方，你总算是回来了。原来加鲁特之前在调查关于祭坛的事情，而祭坛的出现就意味着灾厄很快便会发生，即使将其破坏也无法阻止，只有将出现的全部敌人消灭才能结束。此时加鲁特笑着看向拉尼亚，说起来长官跑到哪里就会出事的。闻言拉尼亚一脚踹出，难道说这是我的错吗？某死神小学生表示认同。为了应对即将出现的灾厄，勇者小队被召回国都，而勇者卡尔最关心的便是那个灰色的家伙来不来。听引领几人的守卫说对方不在这里，卡尔感觉有些奇怪，因为星辰正告诉他往哪边走可以碰到那个家伙。此时学院也在做着应对灾厄的准备，然而校长也只是召回在外的老师，加强学院结界。目前这已经是他们唯一能做的，因为没有任何方法可以阻止仪式进行。到时魔界之门将通过媒介打开，而学院就是此次事件的中心。现在他们只能尽可能降低损失，保护好学生们。此时尚不知有大事即将发生的学生们一个个的都在挠头抓耳，看着眼前的考题，只感觉头脑一片空白。突然拉克注意到身旁走过的人，他赶忙打招呼，雷斯特，难道你已经解开了？然而雷斯特只是冷漠的走过，其态度让人有些惊讶。第六感敏锐的拉克感觉有什么不好的事情即将发生，结果却被贝尔一句话拉回，还是先解决眼前的问题吧。两人并没有意识到，此时的雷斯特已经处于黑化的边缘。另一边的拉尼亚正在等待着仪式的开始，却从旁边的加鲁特口中得知勇者小队也因此是被召回。
加鲁特担心拉尼亚会跑去找他们麻烦，然而拉尼亚只是叹了一口气，真是的，我还以为是什么事呢。此时的拉尼亚一脸的和善，你把我当什么了？我是那种不分轻重的人吗？随后大度的表示就把扫尾的工作让给他们吧。其实拉尼亚已经猜到了此次的媒介是谁，只是不想随意的刺激，因为那样会更加的危险，一不小心说不定就会给魔族增添一个4天王级的人物。因为只看天分，对方比自己还强。然而灰色魔塔的老登们却一个个的都有眼无珠。而此时回到自己房间的雷斯特，竟发现自己的桌面上有一个陌生的信封。雷斯特好奇究竟是谁会给自己这种东西，结果打开一看，一套魔法回路出现在眼前，正是拉尼亚精心准备的考题。雷斯特只一眼就看出了这是什么，经过强化的多重防御外加反击，看上去好像是为了保护什么。他认真的盯着手中的回路，真是完美的组合。而也就在这时，一道恶魔的身影突然出现在其身后，旁边的小精灵雪路飞被一掌拍散。追随卑贱灰色的小姑娘啊，是时候去你该去的地方了。一飞冲天的机会就摆在眼前，而代价仅仅是放弃做人，你该如何选择？明知雷斯特将被作为媒介被拉入一空间，作为老师的拉尼亚却什么也没做。尽管那个孩子是个胆小鬼，但是拉尼亚却坚信他能撑得过去。毕竟如果没有足够的意志，根本不可能在残酷的灰色魔塔坚持几年。高傲的魔法使是即使被打败也绝不会逃避认输的笨蛋。醒来的雷斯特发现自己身处一片异空间之中，长老们阴魂不散的亡灵还在其耳边喋喋不休，他的精神一度崩溃，只想远离这烦人的世界。然而就在下一刻，他想起了自己的师父。小时候的他便展现出了超高的魔法天赋，被自己的师父发现并收为弟子。那时候的他对生活充满了希望，然而好景不长，他的师父终究老去。从那以后，他的人生便失去了光。他明明有充足的黑化理由，却在关键时候坚守住了自己的本性。因为师父说过，身为魔法使，不能沉浸在过去的悲伤中，要勇敢地面对未来。随着重燃斗志的雷斯特大声呼唤，小精灵雪路飞跨越空间来到主人面前，两人欣喜地拥向彼此。而这毫无疑问地激怒了幕后黑手，你明明只要什么都不做，就可以成为跟我一样的强者。看着身前巨大的骷髅身影，雷斯特认出了对方，你是古代巫妖斯克巴尔。斯克巴尔劝他不要做多余的反抗，老老实实的接受力量。然而面对诱惑，雷斯特却没有丝毫的动摇，他直接召唤出了自己的伙伴，命令他们向着对方发起了冲击。然而两人等级差距实在过大，斯克巴尔一挥手便将所有宠兽解决。见状，雷斯特难以置信的瞪大双眼。此时斯克巴尔也不再客气，巨大的骨爪朝着雷斯特抓来。雷斯特绝望的闭上双眼，难道就这么结束了？千钧一发之际，一个魔法刻印突然映入他的脑海，随之而来的便是多重魔法防御出现在他的身旁。这是拉尼亚助教授的魔法回路，原来他早就料到了一切。看着突然出现的魔法阵，雷斯特情不自禁地流出眼泪，原来还有人在关心着我呀。与之相反，感受到熟悉气息的斯克巴尔愤怒起来，又是那个可恨的灰色家伙。气急败坏的他让星辰履行契约，排除外部干涉，结果却被星辰否定，此处并无异常。闻言，斯克巴尔彻底破防，该死的家伙又来妨碍我！剧烈的咆哮让雷斯特不禁捂住双耳。下一刻，空间宛如玻璃般破碎开来，熟悉的森林出现在眼前。与此同时，拉尼亚手背之上亮起一个魔法刻印。拉尼亚微微一笑，一切都在预料之中，接下来该轮到他出场了。拉尼亚将手伸到加鲁特面前，让嗅觉灵敏的他闻下气味，随后成功找到了目标所在，并用魔力做出指引。拉尼亚长舒了口气，接下来先去找到那个胆小鬼。循着魔力指引，拉尼亚开始在树上飞速跳跃。别躲了，出来吧，胆小鬼！此时从异空间逃出的雷斯特颤颤巍巍地扶着树走出，虽然浑身无力，但必须尽快离开这里，不能再次被抓了。突然他的头脑一阵发晕，身体难以控制地朝后倒去，却被一只手扶住。雷斯特一惊，赶忙抬眼看去，原来是拉尼亚助教授。拉尼亚伸手为雷斯特驱除魔气，随后便将其传送离开。辛苦了，雷斯特。刚做完一切，斯克巴尔便出现在此处。你想一个人对付我吗？可恶的灰色！再次见到讨厌的家伙，斯克巴尔非常愤怒，每次都是这个家伙跑出来破坏自己的计划，如果没有他，首都早就被打下来了。斯克巴尔大声质问，为什么你一定要把我的结界全部打破呀？闻言，拉尼亚自信一笑，当然是因为你太弱了。活了1000年的巫妖遇上了一个20几岁的少女，然后不死的他死了。看着再次站在自己身前的灰色魔法使，斯克巴尔深感不可思议，明明中了心灵的诅咒，为什么你还能活着？不仅承受住了无知神明的诅咒，居然还能以人类的姿态站在这里，明明就连当初的自己都差点死去，最终成了现在这副样子。而对面的拉尼亚也终于找到了导致自己肉体变异的罪魁祸首，现在他只想砍死眼前这个骷髅混蛋。拉尼亚最近才知道，原来自己是战斗科的祖师，而这套战斗方式就是专门为了达到斯克巴尔而设计的。因为对方是活了1000年的古代巫妖，以正常的魔法根本不可能打赢对方，于是为了缩短魔法吟唱时间，他将法术变为回路刻印进身体，为了避免属性克制，以近战为主要攻击手段。最终拉尼亚走上了近战法师的道路，当然用这种方法不可能战胜死亡之剑或黑龙，但是面对同级别的法师不可能输掉。果然巫妖近战十分拉胯，被拉尼亚不费吹灰之力的拿下。战斗胜利的拉尼亚感觉浑身骨头就像要散掉一样，于是他果断召唤出天秤进行交易，以自己的魔力为代价消除肉体伤痛。果然就在下一刻，拉尼亚瞬间恢复如初。趁着拉尼亚魔力大损的机会，斯克巴尔又
坚强地爬了起来，随即一个鼓牢便将拉尼亚困在其中。斯科巴尔不理解对方明明受到心灵诅咒，为什么能像正常人一样？然而下一刻，一道声音便伴随着破裂声传来，只见鼓牢四分五裂，而拉尼亚纤尘不染的身影出现。你说的那个心影到底是个什么东西？闻言，斯科巴尔震惊地瞪大双眼，你居然什么都不知道就扛住了诅咒！听到这话，拉尼亚登时大怒，这副样子哪里看出扛住诅咒？然而斯科巴尔仍然不敢相信，那个诅咒应该侵蚀血肉，吞噬精神，使人七窍流血，生不如死才对。听到这，拉尼亚瞬间理解，你说的是这个呀？只见他打了个直响，随后一团散发着漆黑魔气的东西出现在身边。见状，斯科巴尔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你他妈的是怎么做到的？拉尼亚笑着表示，只是稍微试了下，没想到就成功了。一番凡尔赛的发言让斯科巴尔彻底破防，累了，毁灭吧这操蛋的世界！下一刻，斯科巴尔直接出现在了魔力之泉的底部，他要抽干这里的魔力。拉尼亚好奇他要支付怎样的代价，这可不像是一个分身可以做到的事。继续这样下去，不仅学院将会完蛋，就连整个王都都将夷为平地。魔王军的疯子总是这样，一言不合就自爆。不过好在拉尼亚也不是一般人，与星辰的交易没有问题，但是任何法术都有漏洞，而拉尼亚拥有一双善于发现的眼睛，漏洞找到了。随着拉尼亚强化过后的一拳朝着某点打出，只见周围结界破碎，斯科巴尔的身影再次出现。看着眼前的巫妖，拉尼亚给予对方最后的尊重，最后的最后就由魔法分出胜负。斯科巴尔不甘地大喊住手，然而拉尼亚却毫不留情地继续。最终斯科巴尔在无数魔法下不甘地化为灰烬。另一边，无数的中下级召唤魔物进攻学院，勇者卡尔安排圣女萨拉留下保护学生，精灵雷米亚帮忙对付骷髅兵，而勇者卡尔本人则直接朝着祭坛中心杀去。然而等他赶到，看到的只是满目狼藉的战场，这样的战斗痕迹只有那个家伙才可以做得到。想明白的卡尔顺身离开，在森林中飞快跳跃，想要再次看到那个人。突然远处一个人影出现，卡尔以为对方是拉尼尔，于是瞬间出现在对方面前。结果卡尔惊讶地发现自己认错人了，再次见到熟悉的面孔，拉尼亚一脸的恶心。沉默过后，卡尔率先开口询问对方是谁，然而对面的人却冷漠地让其让开。见到勇者没有任何反应，拉尼亚愤怒起来，你聋了吗？快点滚开！讨伐魔王的勇者却意外碰到了一个陌生的少女，然后勇者被打了。勇者卡尔企图寻找拉尼尔的踪迹，结果遇上了刚解决完巫妖的拉尼亚。卡尔上来就一把抓住拉尼亚的手腕，质问他到底是什么人。傲慢的行为让拉尼亚很是愤怒，真是个该死的混蛋。突然拉尼亚一愣，他居然没有认出自己，明明加鲁迪一眼就看出了自己的身份，而有着同样眼睛的卡尔却没有，以他的性格也不可能开玩笑。拉尼亚强忍着怒意让对方放手，结果对方却一点也不为所动。拉尼亚愤怒的强行挣脱，勇者大人是听不懂人话吗？而此时的卡尔竟弯腰道歉，并表示没想到有人会对他产生敌意。闻言，拉尼亚毫不客气的出言嘲讽，因为是勇者，所有人就该迁就你吗？勇者大人的道歉还真是令人大开眼界。说罢，拉尼亚转身准备离开，突然拉尼亚停住脚步，因为身后一道声音传来，拉尼尔。卡尔看着对方的背影，你和拉尼尔是什么关系？本来拉尼亚还不想理会对方，结果对方偏偏哪壶不开提哪壶，他现在的身体应该有很多不适之处吧。闻言，拉尼亚瞬间感觉怒火涌上头顶，这还不都是你们这群猪队友造成的？忍一时越想越气，接下来勇者卡尔惨遭毒打。画面一转，加鲁特找到拉尼亚并担心的询问其是否受伤，拉尼亚随手提起一头魔兽，并表示无伤解决敌人。此时的拉尼亚依旧十分不爽，早知道就多打几下。加鲁特疑惑的询问，难道说的是斯科巴尔？闻言，拉尼亚举起沾满血迹的右手，骷髅怎么可能被打出血？想起那个令人生气的家伙，拉尼亚看着身旁的加鲁特，心中生出一个疑惑，于是他直接问了出来，你当初是怎么认出我的？因为仔细想想，这应该不可能发生才对，明明当初就连自己的老师都没能认出自己。闻言，加鲁特从怀中掏出一个小本子，原来他有一个职业病，就是经常会记录下别人的癖好行为以及下意识的动作。加鲁特还想详细说明一下，拉尼亚面色发黑的表示拒绝。此番与勇者卡尔意外相遇，拉尼亚最终确定了一件事，那就是星辰并不认为自己是拉尼尔。另一边，勇者小队的另外两人找了过来，结果就看到卡尔被人打得破了血。见状，圣女萨拉赶忙上前治疗，而精灵雷米亚则四处观察情况。和斯科巴尔的战斗已经结束，但是现场却看不到圣剑的使用痕迹。突然，两人震惊的瞪大双眼，因为卡尔竟说斯科巴尔已经被那个家伙解决了。两人绝不承认曾经被自己赶走之人的优秀，于是当作无事发生的转身离开。而此时卡尔已经确认了那个女孩就是拉尼尔，原来他刚才是故意挑衅，如果是拉尼尔一定忍不住。果然，无论是那家伙的动作，还是那独一无二的法术构成都一模一样，唯一不同的也就只有性别。然而尽管卡尔觉得自己的分析应该没有问题，可星辰的判定却否认了他们是同一个人。卡尔看着断掉的链接陷入了自我怀疑，难道真是自己的错觉？他本是外人眼中高高在上的圣女，一直生活在周围人敬仰的目光之中，直到他意外遇到了一个陌生的女孩，然后他被泼了一头冷水。随着魔兽事件彻底解决，王兜里的民众一片欢喜，如此严重的事件居然没有带来任何伤亡，简直是不可思议。人们纷纷猜测是勇者卡尔干掉了斯科巴尔，而对于此，勇者小队居然厚颜无耻的默认。然而艾拉公主可不这么认为，因为根据猎犬调查，现场到处都是打击系魔法的痕迹，周围溢散着明显的灰色魔力，却连一点圣剑的使用痕迹都没有。综上所述，有理由相信是灰色魔法使拉尼尔
消灭了斯科巴尔，换句话说，是勇者队伍将拉尼尔的功劳抢走了。看完报告，艾拉公主深深地感受到了勇者小队的无耻。然而，由于拉尼尔不想再次回到以前的生活，于是来信请求公主为其保密。艾拉公主也不得不默不作声地看着她的功劳被人抢走。而除此之外，眼下更为重要的是那堆积如山的工作，真是好想体验个完整的7天假期啊！另一边，此时的校长那叫一个精神抖擞，本来都做好最坏的打算了，结果居然一个人都没死，就连学生沾染的魔气都被圣女净化了，这简直就是一场奇迹。罗塞尔在一旁看着春风满面的校长，那么你叫我来干什么？原来校长听说拉尼亚在救学生时也被魔气侵蚀了，于是就想让圣女帮忙净化。然而话音未落，便被罗塞尔强行打断。此时的罗塞尔一脸的严肃，不行，无论如何都不可以让他们见面。对面的校长一脸的疑惑，这是什么严重事件吗？他对此完全不能理解，明明自己是一片好心。殊不知此时的罗塞尔担心的要死，如果他们两人见面，搞不好有人会死，而且他可以肯定那个人一定是圣女。为此他还千叮万嘱的让拉尼亚最近不要到处乱跑。而现在的拉尼亚正在头疼的审批学生的期中试卷，结果一眼看过去，居然没有一个对的。心烦意乱的拉尼亚甩开门，准备出去透透气，结果吓了门外的雷斯特一跳。拉尼亚惊讶的看着雷斯特，你已经没事了吗？而雷斯特期待的表示有话想跟他说。闻言拉尼亚咧嘴一笑，那我们去咖啡厅说吧。随后两人漫步在去咖啡厅的路上，雷斯特不禁陷入了被斯科巴尔绑架的回忆，直到拉尼亚一声呼唤才回过神来，看着对方精神恍惚的样子，拉尼亚一把将其按在长椅上，你想喝什么？我去买。闻言雷斯特表示跟助教授一样就行。拉尼亚挥手示意了解，然后朝着咖啡厅走去，结果一进门就看到了这辈子最讨厌的人，瞬间好心情一扫而空，真是倒霉的一天，居然偏偏在这里碰到这个恶心的女人。圣女萨拉拥有神赐的樱花色头发，以及代表新生的碧绿眼瞳，是人们心中由神创造的理想存在。殊不知在这完美的外表下，隐藏着一个虚伪的灵魂。为了尽快打倒魔王军，他可以毫不留情地将一个村子当作诱饵，只为了快点结束，避免沾染一身灰尘。在他的心中，能为自己献出生命是他们的荣幸，而这也是曾经的拉尼尔最讨厌他的地方。总的来说，这是一个能力没问题，但是人品不咋地的圣女。当然在外人眼中，她依旧是完美的存在。在圣女心中，人们就应该用憧憬善意的目光注视自己，而不是像这个家伙一样充满敌意。圣女实在是不理解，明明两人从来没有见过，为何对方用这样的眼光看自己？难道说他是我的粉丝？因为亲眼见到了我，所以激动的表情都扭曲了。自以为猜到真相的圣女主动上前打招呼，完全没意识到对方身后那浓郁到肉眼可见的黑气。拉尼亚强忍着动手的欲望，头一歪表示自己不是宗教主义者。闻言圣女瞬间感觉有被冒犯到，是这样吗？随后圣女拿起一杯滚烫的咖啡，哎呀，不小心手滑了，被泼了一身的拉尼亚再也忍受不了，这可是你先动的手。下一刻便在其惊恐的目光中一把薅起她的头发，无视圣女发疯的大喝，一把抓起旁边的咖啡，紧接着一阵尖锐的惨叫声传到外面。雷斯特听得一头冷汗，不会出什么事吧？只见此时的圣女狼狈地跌倒在地，一个咖啡杯直接扣在她的头上。终于发泄出来的拉尼亚一脸的舒爽，圣女大人应该不会计较粉丝的不小心吧？闻言圣女难以置信地注视着对方，这个女人到底是怎么回事？心情舒畅的拉尼亚端着2杯咖啡走了出来，随后递给雷斯特一杯，然后坐在他的身边。接下来就让我听听你想说些什么吧，雷斯特。两个少女坐在长椅上约会，他们谈论的却是一个活在过去的男人。雷斯特想通过拉尼亚了解拉尼尔是个什么样的人，为什么他能够赢得魔塔长老的认同，却不知坐在他身旁的正是拉尼尔本人。拉尼亚表示你们两个人很像，因为灰色魔塔是一个非常残酷的地方，那些高高在上的大人物根本看不上出身普通的他们。于是为了能够打他们的脸，拉尼尔拼命的学习，同时为了证明那个人的选择没有任何错误，在这方面和雷斯特现在的处境差不多。雷斯特看着旁边的拉尼亚助教，你们关系还真是好嘛，说的简直就像是自己一样。闻言拉尼亚差点被咖啡呛死，此时拉尼亚一脸的心虚，是吗？紧接着拉尼亚干咳一声表示雷斯特做得不错，而雷斯特也高兴地感谢拉尼亚的解答。随后拉尼亚掏出一把钥匙，作为这次考试第1名的奖励交到雷斯特手上。这是拉尼尔研究室某个抽屉的钥匙，里面有一些他的研究成果，他让雷斯特在遇到老头子找茬时就拿出里面的东西怼到他们脸上。雷斯特没想到自己居然是第1名，而且奖励是这么重要的东西，一时间有些不知所措。回去的路上拉尼亚询问雷斯特，这次考试应该不难吧？结果等来的是沉默。晚上拉尼亚来到加鲁迪的药水店，两人吃着水果喝着烈酒，不一会拉尼亚就喝得醉醺醺的。加鲁迪好奇对方过来干什么，明明药水应该还没有用完，拉尼亚还想掩饰，看一下朋友也需要理由吗？结果被对方毫不留情的揭穿，没事你肯定不会来找我。被识破的拉尼亚也不再遮掩，只见他的手心出现一团魔气，从斯克巴尔口中得知这是星影的诅咒。拉尼亚想知道星影到底是什么，他觉得对方肯定知道。加鲁迪并未反驳，但在星辰允许的范围内，他却没办法说出有用的信息，因为他的身上有着数不清的制约，这是巨老才配拥有的待遇。另外加鲁迪也有事情想问拉尼亚，不知道你有没有见过殉教者格雷利亚？闻言拉尼亚有些疑惑，不应该是被教者格雷特斯吗？不过说到被教者，他还真的见了。记得那时格雷特斯直接占领了罗德梅尔要塞，前线的战士们不得不请求勇者小队支援，在勇者到达之前，则由剑圣肯特尔负责清理杂鱼。然而剑圣终究是老了，最终受了不轻的伤。支援而来的拉尼尔着急地跑来看望老爷子，随之而来的勇者更是躬身行礼。原来剑圣正是勇者的师傅，看着当年跟自己学习剑术的小鬼如今已经独当一面，剑圣甚感欣慰。虽然有很多话要说，但现在明显不是时候，被教者的出现才是重中之重。之前剑圣也曾试图潜入要塞，然而仅仅一瞬间，跟随其一辈子的武器便已伤痕累累。剑圣为把
把他们匆匆叫来感到抱歉。拉尼尔则对此毫不在意，自己等人早已习惯。再说剑士本来就不好单独面对召唤师，与随时可能出现在战场上的斯克巴尔不同，被教者格雷特斯已经有数百年没有现身，然而每次他的出现都会带来毁灭性的灾害。拉尼尔决定先去查看一下情况，为了以防万一，还拉上互相看不顺眼的圣女陪同。随着拉尼尔离开，帐篷里只剩下师徒二人。剑圣看着徒弟，有时候那家伙比你更像一个勇者。闻言，卡尔虽然不甘心，却也不得不认同对方的脑子更好。他的判断有时比聆听星辰指引的自己更加精准。而听到星辰两字，剑圣却忠告徒弟不要过于依赖星辰。此时的卡尔尚不理解师傅这句话的意思。另一边的拉尼尔及圣女来到要塞不远处，圣女质疑为什么要潜入，像对付黑龙一样设置陷阱不就好吗？闻言，拉尼尔头疼的捂脸，真是为队友的智商担忧，却又不得不为之解释。和黑龙不一样，我们对被教者没有丝毫了解，仅有他的出现总是伴随着雾气这一点用也没有的记录而已。拉尼尔对着圣女咆哮，不要因为不想加班就敷衍了。圣女叹了口气，表示只想躺平。然而下一刻，圣女却突然问道：“里面的骑士怎么办？”拉尼尔是怎么也想不到，这个自私的女人居然也会关心别人。对此，拉尼尔表示不用在意，他们没有生还的可能。而接下来圣女的一句话却让其震惊的瞪大双眼：“他们还活着呀！我能听到他们祈祷的声音，他们在祈求神明将其性命取走。”得到这一重要情报的拉尼尔跟精灵雷米亚潜入调查，结果却闻到了一股极其难闻的气味，哪怕是现在回想起来，仍然在记忆中挥之不去，就好像是实验常用的溶解剂差不多的感觉。闻言，加鲁迪一个人陷入了沉默，随后他起身来到货架上，拿起一个小瓶子，下一刻那刺鼻的气味便从记忆来到了现实。拉尼亚差点被熏死，他捂住口鼻强忍呕吐的欲望，就是这个味道，赶紧收起来。猜测得到了验证，没想到格雷利亚终究是走出了那一步。拉尼亚好奇这究竟是什么，而加鲁迪则拿来一只温顺的小白鼠，让其亲眼见识。随着一点液体滴落到鼠鼠身上，只见它的身形开始发生巨大的变化，性格也变得充满攻击性。原来这是一种融合的药剂，通过它可以创造出一个新的物种。原来魔女也有属于自己的死亡骑士，每当魔女受到欺负的时候，等待敌人的将是这世间最锋利的剑。初次遇到格雷特斯的拉尼尔发现他正在创造魔兽，于是匆忙返回营地，召开会议，让大家立刻对其发动攻击。作为召唤师，创造魔兽不是什么问题，问题是他使用的材料。被打倒的四天王之一黑龙贝利阿尔留下的尸体，以及要塞中圣骑士的血肉和灵魂，一旦等他将其融合完成，将会又是一个难缠的 BOSS。闻言，众人这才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于是第二天，勇者小队开始强攻，几人一路披荆斩棘，浴血奋战，终于走到了格雷特斯身前。魔族四天王之一的格雷特斯是一名召唤师，本以为他失去使魔就是一个脆皮，拉尼尔紧握拳头就冲了上去，结果对方理都没理，反而看向了队伍中的勇者。眼见自己的攻击无效，拉尼尔不禁流下冷汗，卡尔更是被看得开始发抖。格雷特斯缓缓朝着两人走了几步，然后突然就唰的一下消失在原地，在出现时已经几乎贴到勇者脸上，就是你打倒的黑龙。随后格雷特斯一挥手指，紧接着一头小黑龙被召唤了出来。格雷特斯一脸的开心，希望你能让我玩得尽兴。勇者小队作战失败了，败得彻底，勇者卡尔及两个女孩已经被打击得彻底失去信心，只有拉尼尔还尚存斗志，即使他伤得最重，一条手臂明显扭曲，他实在是不敢相信，在多重法术增幅下，对面仅仅一击，居然就带来了如此伤害。此时的圣女已经被吓破了胆，她紧紧抓住拉尼尔受伤的手，要不我们跑吧。拉尼尔无语地看着对方，你在说些什么？圣女表示不想再去送死，反正有卡尔在，迟早有一天可以打败那个灾厄。而精灵雷米亚也觉着圣女说的有道理，现在的他们根本没有赢的可能。然而拉尼尔却无情地甩开圣女，他愤怒地让对方住嘴，绝不同意放弃，因为勇者是人们心中胜利的象征，而直面灾厄本就是勇者的责任。冷静下来的拉尼尔让几人为他争取15秒时间。勇者表示如果只有格雷特斯一个人没问题，但是甲龙数量太多。闻言，拉尼尔起身走出帐篷，他要去找能够帮忙拦下甲龙的人。再一次行动开始，看着广场上密密麻麻的魔兽，士兵们全都被吓得不知所措。所幸剑圣及时站了出来，随后带领士兵拦下甲龙，为勇者一行人开辟道路。几人无视杂鱼，开始发动突击。这一次拉尼尔顺利地用魔法束缚住格雷特斯以及那头战力爆表的双头黑龙。接下来卡尔果断拔出圣剑，一剑斩断了格雷特斯用来召唤的右手。眼看对方的右手落在地上，勇者卡尔正准备继续捅穿对方心脏，却突然发现自己的圣剑被黑色魔气侵蚀，而地上那只断手更是升腾起浓浓的黑雾。随后在拉尼尔难以置信的注视下，死亡之剑加尼尔特凭空出现，他俯视着勇者，不举起自己的剑吗？原来是格雷特斯直接击陷了自己的右臂，开启了特殊通道。随后他的身体也到了极限，可惜自己还没玩够，不过至少可以让你玩得开心些。说完，格雷特斯陷入了沉睡，加尼尔特小心翼翼地将其接住。这一刻他像极了守护公主的骑士，接下来胆敢伤害公主的人将迎来审判。加尼尔特举起手中巨剑，毫不留情地朝着对方砍去，而失去星辰庇护的勇者却连继续握剑的勇气都没有。眼看勇者即将下线，剑圣及时出现挡下了这致命一击。他背对着自己的徒弟卡尔，不是告诉过你吗？不要太过依赖于星辰。趁着现在格雷特斯失去意识的机会，剑圣让拉尼尔带着失去战意的卡尔立刻逃跑，而他则留下断后。尽管心有不甘，但是拉尼尔也知道事情的严重性，他果断地带上卡尔及圣剑转身离开。大叔，活下来！而此时的卡尔双眼已经失去神采，为什么？明明师傅即将在自己眼前战死，自己却连握剑的勇气都没有。时隔几十年，剑圣再次站
站在了加尼尔特身前，而加尼尔特也认出了剑圣手中的剑，那是圣地之剑。原来剑圣30年前就直面过死亡之剑，当时的他在对方面前连举剑的勇气都没有。明明他的家乡化作了焦土，他的战友全部断气，可他却为了保命将剑丢掉。加尼尔特觉得这种人不配自己出剑，于是年轻的剑圣捡回了一条命。而现在的他终于握紧了手中之剑，再次站在他的身前，看着昔日的胆小鬼，加尼尔特挥剑验证他是否够格成为一名合格的剑士。面对加尼尔特的随手一击，剑圣也不敢应接。剑圣发现对方一直把剑当作钝器使用，于是选择用剑术一决胜负。两人你来我往，不知过了多久，剑圣逐渐落入下风。他毕竟老了，持久战不可能比得过死亡骑士，不过他也没遗憾，只要小鬼们活下去就够了。此时突然一道声音从对面传来，询问你的名字是。此时的加尼尔特认可对方是一名合格的剑士，剑圣也知道到了最后时刻，他大声喊出自己名字利希特纳留的科特尔。闻言，加尼尔特也报上自己名字，以表剑士最高敬意。这一幕像极了鹰眼认可索隆的场面。而后在剑圣惊讶的注视下，加尼尔特竟然使出了熟悉的剑技。这一刻剑圣突然懂了，原来加尼尔特也曾是圣地之剑的继承者。最后不出所料的剑圣败了，但他的剑也插入了加尼尔特的胸口，离心脏仅只差1公分。之后就交给你们了，卡尔，剑圣族。仅仅是为了稳固自己的地位，人家哥哥居然先后除掉了自己的2个妹妹，就连已经放弃继承权的第一公主也不打算放过。预感到大限将至的第一公主不得不向拉尼亚寻求保护。拉尼亚向加鲁迪讲述完与格雷特斯干架的经历，加鲁迪看着醉醺醺的对方表示了解，自己的故事已经说完。接下来拉尼亚要求对方告诉自己星影到底是什么。加鲁迪沉默了一会，终于开口，魔法使通过与星辰的交易创造了法术，因此所有的法术里都寄宿着星光，而世间万物总有其对立面，星影就是与星光相反的概念，以星辰为媒介吞噬一切。拉尼亚还想继续追问，结果对方却表示能说的只有这么多。闻言，拉尼亚差点气死，这不才刚开始吗？为了发泄心中不满，拉尼亚奸笑着掏出对方的珍藏，在其心痛的注视下畅饮到天亮。结果第二天，拉尼亚就体验到了宿醉带来的恶果。老师的脸色那是相当的可怕，因为他忘记了今天还有一个邀请，那是来自魔法学会的圣地象牙塔。然而拉尼亚对其很是排斥，因为魔塔的魔法使注重回路的效果，而这里的家伙却总是指责他们缺少艺术。就因如此，拉尼亚以前与他们发生过几次冲突，他一点也不想去，但是碍于师傅的面子又不得不去。来到象牙塔，一个眼镜小姐姐为其引路，看着两侧墙壁上那些充满艺术性却没有丝毫实用性的回路，拉尼亚不得不感慨，这帮家伙还真是一点没变。直到他站在一幅熟悉的作品前面，这一刻引路小姐姐感觉遇到了知己，她满脸兴奋地开始介绍，这是灰色魔法使拉尼尔赠给象牙塔的伟大作品。而闻听此言的拉尼亚已经石化，明明是为了恶心他们制作的回路，除了充满艺术感其他一无是处，实在是没想到他们竟如此喜欢。拉尼亚满脸无奈，你们开心就好。来到会议室，早有高层在此等待，面对前辈们，拉尼亚礼貌地躬身行礼。接下来他开始解说自己创造的魔法回路，这个回路看起来好像十分复杂，但是只要基础够牢固就可以轻松解开。拉尼亚的讲解非常的完美，简直可以直接发行在学术杂志上，但是没有丝毫的艺术可言，明明只要稍微修改一下就好。象牙塔的教授们唯独对此尤为看重，拉尼亚实在是不能理解。突然一道夸奖声从旁边传来，真是完美的回路啊，比走廊上展示的垃圾强多了。闻言，拉尼亚惊讶地朝一边看去，他之前完全没有注意到王国第一公主路伊尔殿下居然在这。曾经的他还想见上一面这位主动放弃王位继承权的公主，因为卡尔拔出圣剑的时候曾经有幸见过一面，结果当时公主用最美的笑容说出了最无情的话，像你这种毫无闪光点的人居然也能成为勇者，看来这个世界没救了。当时听到公主对卡尔的评价，拉尼尔直接笑哭，实在是没想到对方居然出现在这里。此时第一公主殿下和善的继续开口，没有听到我话吗？看来你们的耳朵不太好使。闻言，老顽固们虽然承认这个回路价值不可估量，不管是构成还是效果都堪称完美，但是最重要的是它缺少美感。第一公主无奈地叹了口气，这些人还真是一点也没进步，有时候简洁也是一种美啊。接下来第一公主让拉尼亚为这些愚蠢的教授展示一下这个回路的另外一种美。拉尼亚沉默一会便开始行动，随着拉尼亚将复杂回路彻底展开，无数个简洁的回路出现在他的身后。这一刻，众位教授终于看清了那内在的美丽。得到满意结果的公主起身离开，出门前还不忘回头邀请拉尼亚一起。闻言，拉尼亚一愣，他不敢相信的确认，是我吗？而公主给出了肯定答复，是的，我和你2个人单独的交流。两人来到小花园喝茶，拉尼亚满身的疑问，没有外人的公主开始讲述自己的处境。她有一个每天只知道和女人厮混的人渣父亲，以及一个比人渣父亲还渣的人渣哥哥。其实王室内部早就已经腐烂不堪，而她之所以放弃王位继承权，则是为了能够活下去而不得不做出的选择。因为她的2个妹妹已经惨遭杀害，而现在她的那个人渣哥哥已经准备对放弃继承权的她动手。
只要让他活下去，无论想要什么都可以。拉尼亚虽然早就知道王室已经不行了，却也没想到已经烂到这种程度。晚上，他一个人悄悄来到公主宫殿，在女仆的带领下来到一间破旧仓库，因为公主的敌人实在太多，只能选在这种地方。随后，公主让侍卫送上服装，毕竟不能被人轻易发现。拉尼亚看着手中的衣服陷入了沉默，而第一公主殿下则是一脸爽朗的笑容。既然要贴身保护，当然需要相应的身份。拉尼亚是万万没想到，自己居然有一天要穿上女仆装。王子为了巩固自己的地位，居然在妹妹们身上刻下召唤回路，以妹妹的生命为代价召唤魔兽。曾经如花一般美丽的第三公主如花般飘落，无心全力一心习武的第二公主也死在野兽嘴下。为了调查妹妹们的死因，天赋一般的第一公主去了专门研究回路的象牙塔，却也没有找到任何线索。她已经预感到自己时间所剩不多，所幸此时她碰到了四妹推崇的拉尼亚，于是第一公主请求拉尼亚对自己进行贴身保护。拉尼亚看着手里的女仆装，很是不情愿。对此，公主的女仆长不太理解她为何如此抗拒。殊不知，对于一个曾经的男人，穿上女仆装是一个多么大的挑战。拉尼亚还想争取一下，却被无情拒绝，因为这里最近刚好招了一批女仆，这样最容易隐藏身份，让那些对公主殿下不怀好意的人难以区分。说着，他还打开一个盒子，里面是早已准备好的头箍和假发。换好女仆装的拉尼亚来到公主书房，公主抬头看着对方，感觉这一身很合适。拉尼亚随手设置了一个隔音结界，公主让拉尼亚接下来几天陪在自己身边，帮自己排除身边的威胁。拉尼亚向公主确认什么时候动手，公主让拉尼亚尽管大胆的放手去做，至于收尾的工作都交给自己。知道该干什么的拉尼亚开始在书房四处张望，下一刻他便有所发现，真的做什么都可以吧？公主还以为他有所顾忌，笑着表示当然。结果下一刻拉尼亚便戴上手套，然后一拳便朝着公主上方的屋顶轰去，紧接着一团绿色的东西便贴着公主的脸掉了下来。随后只见一颗绿色的大眼珠子出现在文件上，拉尼亚一脸淡定的提醒他们不要随便碰，交给自己处理。清理完的拉尼亚站在公主身后，看着公主处理那堆积如山的文件，遇到不满的公主毫不留情的让对方回去重写。看着匆忙跑出去的工作人员，拉尼亚感觉他们就像在怕什么一样。此时公主突然出声，他们是怕被疯狗咬伤。拉尼亚难以置信的瞪大双眼，疯狗指的是公主大人。原来不知从何时开始，贵族们便用疯狗称呼公主，不过公主也不放在心上，因为这也有这的好处，比如让贵族给战场提供援助，其他人的命令他们可能无视，但是面对疯狂咬人的第一公主，他们不敢不从。为了让前线士兵哪怕是多一点物资，公主殿下也情愿背上这不好听的名声。拉尼亚实在是没想到，堂堂第一公主居然能够做到这种地步。看着眼前辛苦工作的公主殿下，拉尼亚仿佛看到了曾经的剑圣大叔，而就是这样一心为民的公主殿下，她的身上却被种下了古代魔法回路，这是一种战场上经常使用的东西，以吸收宿主的生命为代价召唤魔兽。而这个纹样在第一公主的两个妹妹死前1周，她们的身上都曾出现过，也是因此，公主才知道自己所剩时间不多。知道真相的公主很是愤怒，她的妹妹们居然是因为区区魔兽被吸干了生命。她们死前确实有过出现魔兽的传闻，但是却被他们那个人渣哥哥压了下去，并禁止对他们死因进行调查。然后就传出了王室被诅咒的流言。明知公主的生命力在不断流失，拉尼亚却不能立刻为其处理，因为现在将回路破解，失去的生命力将无法弥补，只有在魔兽被召唤出的一瞬间将其解决，才能顺利取回被夺走的生命。当然，这个过程不能出现任何意外，否则公主必死。听了拉尼亚的讲述，公主暗暗吐槽，感觉就像你亲身经历过一样。闻言，拉尼亚干咳一声，好像在掩饰什么，随后便表示自己要开始做本职工作。公主好奇他要干什么，现在不就是在工作？拉尼亚只是笑着表示出去处理一下垃圾。来到外面，拉尼亚面无表情地活动了下肩膀，看着走廊上密密麻麻的魔法刻印，需要做的事情还真是不少。监视魔法被破坏，幕后之人当然有所察觉，不过他们一点也不担心，只觉得这是公主临死前的挣扎。虽然公主看起来毫无变化，但她的身体一直被侵蚀，毕竟那是第一王子亲自挑选的回路，就算是专门研究这方面的黑色魔塔塔主也解不开。而他们要做的就是好好记录下他临死前的挣扎。然后这些人形垃圾就被拉尼亚带到了公主面前，得知就是这几个家伙四处安放监视回路，正准备梳妆睡觉的公主很是吃惊，她长舒了一口气，忙到这么晚，真是辛苦你了。而拉尼亚则一脸的兴奋，并表示一点也不辛苦，因为揍人的感觉实在是太爽了。
她本应是高高在上的王国第一公主，却不得不为了苟活沦为人渣哥哥的提线木偶。然而即便这样也没能逃脱人渣毒手。就在刚刚，身中诅咒的公主陷入昏迷，死亡在向她靠近，她的五感正在消失。此刻的她感觉是如此的无力，原来她的两个妹妹当时是这种感觉。她不甘心就此死去，她还要让人渣得到应有的报应。魔兽吸收完公主的生命力终于成型，她本该在此时获得新生，然而下一刻她却被人扼住命运的咽喉。她不甘的剧烈挣扎，却也逃不出拉尼亚的手心。随着魔兽被抓，公主虚弱的醒来。这一刻她看到了世间最美丽的光芒，那是只有在四妹身上才看到过的星辰之光。拉尼亚微笑着一把将魔兽捏死，随后她吞噬的生命力回归公主体内，公主重获新生。她真诚地向拉尼亚表达感谢，同时有些好奇她究竟是怎么做到的。拉尼亚笑得灿烂，只是随便试了下就成功了，仅此而已。看着洋洋得意的拉尼亚，公主和女仆虽然不懂，但大为震撼。该活的人活了下来，该走的人也都跑光了。现在的公主感觉空气都如此的清新，那些人全都认为公主中了诅咒一定会死，却怎么也想不到公主会有一个万能的黑发黑瞳女仆。不过约定的3天时间已过，拉尼亚担心公主接下来的安全。公主让她不用担心，因为她的那个哥哥在不搞清她的底牌之前是绝对不会动手的。当然最重要的是之后会有最优秀的猎犬来保护她。听到猎犬，拉尼亚脑中首先想到的便是自己曾经的小跟班，而结果居然跟她想的一样。公主笑着表示是沉默的追踪者加鲁特钦。公主听说他是个惜字如金的可靠之人，拉尼亚感觉怎么听着有些玄幻，这说的真是自己的小迷弟吗？公主还想介绍他们认识，拉尼亚赶忙拒绝。公主希望有所表示，你真的没什么想要的东西吗？毕竟她之前就说过，只要救活自己，无论想要什么都可以。然而拉尼亚对目前的生活很是满意，实在是想不出有什么想要的东西。公主无奈地叹了一口气，从怀中掏出一个黑色信封，这是一个魔法道具，无论在上面写什么都会立刻传达到公主这里。如果有任何需要，拉尼亚可以随时召唤公主。公主殿下将永远铭记拉尼亚的救命之恩，咱就说救命之恩无以为报，要不就还真是符合公主的作风呢。拉尼亚无奈地接受公主的好意。接下来公主带领拉尼亚来到一处石壁之前，这里有一条通往外面的秘密通道。临别之际，拉尼亚表示还有最后一个问题。公主惊讶地看着对方。拉尼亚询问公主是否见过勇者卡尔，闻言公主表示确实见过。迄今为止，他见过5位勇者，而卡尔是里面最差劲的那个，一个没有信念只靠本能欲望行动的人类。想到他，公主就像想到自己哥哥一样不爽，感觉这个世界没救了。听到公主的评价，拉尼亚上翘的嘴角怎么也压制不住，看得公主满脸疑惑。拉尼亚干咳一声掩饰尴尬，好险，差点笑出声。就算是只会用下半身思考的卡尔，在外人眼中也是代表希望的勇者。拉尼亚是真的没想到，公主居然能够仅一眼就看透那个人的本质。最后公主让拉尼亚一路小心，这一刻她笑得无比灿烂。这几天和拉尼亚助教授的相处真是愉快，拉尼亚也开心地笑了起来。公主殿下还真是一个奇怪的人呢。拉尼亚一个人通过密道，却突然想起马上就要实践考试了，到时候要怎么办呢？走出密道的拉尼亚放松地伸了个懒腰，算了，麻烦的事还是以后再说吧。少女第一次负责监督实战测验，居然就把难度提升到了地狱级，只因她竟把自己安排成为了最终 BOSS。救回公主的拉尼亚顺利回到魔法学院，结果没多久就等来了兴师问罪的师傅。通过报纸，罗塞尔得知了这几天宝贝徒弟的所作所为，气得他差点动手打人。拉尼亚一脸心虚，并狡辩公主大人会负责善后。眼见这小子居然还敢反驳，罗塞尔不得不使出杀手锏。看来独创一门学科的天才魔法使已经听不进师傅的话了呀！一番话说的拉尼亚面红耳赤，只想找个地缝钻进去。谁能想到，只是为了对付斯克巴尔开发的战术，居然受到了众人吹捧。罗塞尔还想继续教育一下不着调的徒弟，却被一声敲门声打断。来人竟是负责学生实战项目的马克哈特教授。拉尼亚正好奇对方来干什么，结果转头就看见师傅那一副你小子又在找什么事的眼神。对此拉尼亚只想大喊冤枉。原来之前拉尼亚遇到了马克哈特教授，他以上次魔兽暴走事件受伤为借口，拜托拉尼亚帮忙准备此次实战测验。这次过来是将相关资料送来。本来拉尼亚还只是想敷衍一下，但是看到这次的主题是生存挑战，需要模拟战场进行测试，他便瞬间来了兴趣。既然想要让学生们体验战场的感觉，那么就让自己再进一步的还原一下战场环境吧。想到这的拉尼亚迅速开始制定计划，边写还边兴奋地发出节的笑声。他一脸坏笑地看着自己的安排，感觉问题不大。另一边的拉克和贝尔两人在进行对战练习。曾经的两人势均力敌，但现在拉克却从贝尔身上感觉到了压倒性的差距。他实在是不理解这到底是为什么。最后拉克不出意料地输掉了比试，虽然早就做好了战败的觉悟，但他却没能从这次失败中找到什么感觉。他颓废的一个人坐在地上，直到艾拉公主找了过来。他坐到拉克身边，你在为这次的结果震惊吗？明明曾经不分上下的两人，如今却被对方甩下。拉克并没有因为失败而不甘，因为接受失败也是一个战士必备的素质。但是小公主还有些不同看法，因为可以接受失败并不意味着就不去努力争夺胜利。学院里明明有这么多好老师，为什么不去向他们求教？而且有一个人不是正好非常合适吗？时间一晃而逝，转眼间便到了实战测试的日子。学生们纷纷聚集到一处魔兽森林中。拉尼亚先是拍手示意大家安静，随后他便开始介绍此次生存考试内容。本次考试有2个目标，只要完成其中任意一个即可，要么打倒场内的最终 BOSS， 要么在森林中生存3天。
考试开始之前，拉尼亚为每个同学分发特制手镯，通过它可以记录学生们的表现，受伤越多得分越低，低到一定程度会被传出考场。学生们一个个听得生无可恋，真不愧是拉尼亚助教授。拉尼亚边分发手镯边提醒学生们注意随机应变。等到每个人都戴上手镯，考试正式开始。而随着拉尼亚的一个只响打出，刚刚还郁郁葱葱的森林转瞬间就变得死气沉沉，学生们被吓得东张西望，一不小心就有人被魔兽袭击。见到同伴的惨状，一声声的尖叫开始不绝于耳。这真是考试该有的难度吗？仅仅一会便有不少人被淘汰。如果是实战，恐怕尸体已经堆积如山。看到学生们的惨样，拉尼亚无奈地叹了口气，看来他们还差得远了。突然，拉尼亚收到一个魔法传讯，原来是拜托他的马克哈特教授。就连一向主张魔兽实战的他，看了拉尼亚的安排都被吓出一身冷汗。于是他不得不提出自己的疑问：这个难度是不是有点太高了？能让一向暴脾气的马克哈特教授说出这种话，可见难度真的非同一般。但是拉尼亚一点也不觉得有问题，这里的学生大部分都是要上战场，与其到时候死在战场上，现在提前体验一下战场残酷不是更好？正是为了他们将来能尽可能的活下来，才必须要这样做。而且学生受伤只是扣分项，并非是不及格。马克哈特教授最终认可了拉尼亚的想法，唯独有一点不敢苟同：你怎么还亲自下场了？学生们怎么可能打赢你？然而拉尼亚只是咧嘴一笑，面对无法战胜的敌人时该怎么做，正是他们需要学习的。少女怎么也没想到，自己作为老师勤勤恳恳的努力教学，结果却成了学生们心中挥之不去的噩梦。实战考核一开始，学生们就纷纷退场，但是这非但没有让他们心生退却，反而一个个的被激发起了斗志。其实等待他们的是再一次的失败。原本的负责人马克哈特教授通过水晶球观看着学生们的表现，看到他们并没有被挫折打倒，并且一次次的重新站起，然后又制定新的作战计划，对此十分的满意。他们都在这次考核中获得了飞跃式的成长，唯独有一点，这最终 BOSS 实在是有点难度过高。另一边贝尔同学来到终点，结果就看到了一脸微笑的拉尼亚助教授。此时的贝尔一脸的无语，最终 BOSS 该不会就是……对面的拉尼亚满脸兴奋，不错，就是我呀！得到确切回复的贝尔当场变得生无可恋，我们怎么可能赢得了可以跟猎犬进行白刃战的人？这是肯定的。但是拉尼亚也不是一点机会也不留给挑战者，只见他轻轻打了一个直响，随后只听轰的一声，紧接着一道深深的裂痕便出现在贝尔脚边。而如果刚才瞄准的是贝尔，那么此时他已经被干掉了。现在其他的学生都得到了成长，如果走到最后的人反而什么都没学到，那就太可惜。于是为了给对方创造机会，拉尼亚为自己施加了几条限制：第一，只要不越过那条线，他便不率先发动攻击；第二，他释放法术时不会指定攻击目标。除此之外还有3点，则需要挑战者自行探索，只要肉体碰到拉尼亚身后的树桩便算赢。当然这听起来好像很简单，做起来就不是那么回事了。不过贝尔也不是会轻易认输的人，只见他双手幻化出2把匕首，身体摆出战斗姿势，随后猛蹬地面，朝着拉尼亚便冲了上去。然而拉尼亚随手便将对方攻击挡下，下一刻轰的一声自2人之间爆发而出，紧接着贝尔便倒飞出去，而拉尼亚的身影则在烟尘中缓缓浮现。随后拉尼亚瞬间出现在贝尔身前，一个脑瓜崩就弹在了贝尔头上。2人不远处的石头后面，拉克一脸冷汗地看着这场单方面的殴打。虽然一开始就有种不祥的预感，但是没想到最终 BOSS 居然是这个人。拉克趁着对方没注意，抓住机会猛地冲了上去，却没想到一点用没有，还差点被直接一拳带走。奋力挡下这一击的拉克朝着身后的贝尔发出组队邀请，他现在需要一个敏捷的战友，而拉克也正好需要一个坚实的肉盾。2人一拍即合，不为别的，只为能打倒眼前这个埃弗利亚的噩梦。武器是一个战士生死相依的伙伴，所以该扔的时候就要果断扔出去。为了打倒拉尼亚助教授，拉克与贝尔2人不得不联手行动，而对此拉尼亚却是毫不在意。根据拉克的暗中观察，拉尼亚助教授只会使用左手战斗。听到这一情报的贝尔感慨拉克的直觉真准，那么接下来就是继续试探。身为战士的拉克率先行动，他朝着拉尼亚猛地挥砍而去，却被拉尼亚轻松避开，紧接着就被对方一膝盖顶在肚子之上。深受重击的拉克当场一口酸水喷出，身为老师的拉尼亚一点也不厚此薄彼，只见他下一秒便瞬间来到贝尔身旁，随后一记重拳猛地轰在他的胸口。深受重击的贝尔同样一口酸水喷出。马克哈特教授通过水晶球看着这一场战斗，总感觉拉尼亚助教授做的有点太过。此时的贝尔勉强起身，而拉克已经完全站不起来，不得已贝尔直接拖着拉克朝着后方走去，他们得重新商量战略。看着依旧充满斗志的2人，拉尼亚不由得回想起勇者卡尔，只一想就觉得气血飙升，与他相比，感觉拉克要好上无数倍。至少到目前为止，他们的表现都还不错。那么接下来你们又该如何做呢？此时的2人背靠着大树休息，贝尔询问拉克还能不能进入那个红眼状态，拉克表示没问题，但是自己会失去理智。对此贝尔表示没关系，自己到时候会配合他的行动。接下来贝尔想要借用一下拉克的武器，却遭到了拉克的严词拒绝，武器可是我至关重要的伙伴。闻言贝尔满脸的无语，是谁把伙伴毫不犹豫地扔出去的？最终拉克不情愿地将斧子递给拉克。此时的拉尼亚正满脸微笑地等着他们，让你们轻松通关测试就起不到作用呀。他感觉自己现在一定是一个为学生着想的好老师，师傅想要的应该就是这个样子吧。同一时间还在讨论战术的2人不禁打了个寒战，有一种总有刁民想害朕的感觉。贝尔很快将斧子还给拉克，他已经对斧子完成了附魔。现在他们已经找到了4个限制，
除了拉尼亚一开始说明的2个，还有只通过左手释放法术并且一次不超过3个，以及每次出手结束后都会有一个特定的动作。整理完线索的2人决定再次大闹一场。这一次拉克上来就直接开启狂化状态，对面的拉尼亚惊讶地看着这一幕，这是北方战士们独特的身体强化魔法，但是因为会导致使用者失去理智，喜欢肉搏的拉尼亚一点也不喜欢。他好奇对方要如何攻过来。随后只见拉克高高举起双斧劈来，拉尼亚顺身闪过。接下来拉克的攻击看似毫无条理，实则步步紧逼，明明他现在应该是仅凭本能行动才对。不过稍微一想，拉尼亚也就回味过来，原来是贝尔通过影在操控着拉克的动作。2人的表现赢得拉尼亚认可，但是还是差了点，特别是这个状态下的拉克，好歹也是一个魔法使，居然被自己的法术操纵，这实在是太过丢人了。随着拉尼亚一拳轰下，强大的力量让拉克当场一口老血喷出，本来这一击足以让他失去意识，不过在贝尔的操纵下，拉克继续猛攻，同时贝尔凝聚出一把匕首，悄悄地从拉尼亚身后袭来，结果却被拉尼亚轻松识破，仅仅2指便将其夹住。拉尼亚笑着一把握碎匕首，并鼓励他继续加油。现在这个势头不错，他们就需要这种冷静的判断。新的一天来临，其他同学还在苦苦研究战略，而拉克与贝尔2人已经被人抬了回来。虽然他们一副惨不忍睹的样子，但是他们最终合格了。不过他们的惨样还是震惊了同学们，能把他们伤成这样，这森林里的魔兽也太厉害了吧。而作为最终 BOSS 拉尼亚对这次的训练成果非常的满意。实战测验结束，拉克在医生的精心护理下恢复。此时一个疑惑出现在他的心中，明明狂化之后只会遵循本能行动，但是那一天自己居然保持住了理性。他不知道那是为什么，但是有人一定知道。于是拉克来到拉尼亚助教授办公室寻求帮助。看着已经恢复健康的拉克，罪魁祸首拉尼亚是一脸的欣慰。拉尼亚疑惑对方来干什么，关键时候拉克却支支吾吾的说不出来。此时他的心脏砰砰砰的跳个不停，脑中一片空白。拉尼亚好奇的盯着对方，突然就猜到了真相。想到什么的他一脸的奸笑，你是想问狂化状态如何保持理智吧？拉克在一旁被助教授这副样子吓得瑟瑟发抖。不管是什么，自己体会一下最好。说着，拉尼亚从抽屉里掏出一个黑色信封，随后便开心的哼着小曲，在上面写着什么。拉克好奇拉尼亚在写些什么，拉尼亚表示写给最近认识的一个人，他应该很乐意帮忙。果然，刚刚写完，拉尼亚便收到了回信。拉克一脸冷汗的等在一旁，有种不好的感觉。看完信的拉尼亚一脸的开心。那么拉克同学有没有兴趣来亲身体验学习一下？他本是一个超级天才，却在不知不觉中被同学碾压，心有不甘的他决定向拉尼亚助教授寻求帮助。身为老师的拉尼亚当然不能无视学生的请求，他一脸奸笑的向长公主殿下求来了一封推荐信。还有什么是比实战更好的学习呢？拿到推荐信的拉克一个人来到新兵训练营。新兵训练教官听到手下的见习骑士德马克禀报北方的拉克公子到来，还以为这是贵族公子来此镀金，他一点也不想理这种人。但是看着推荐信上长公主殿下的印章，又不敢无视，他随手扔掉手里的推荐信，无奈的叹了一口气。这里是即将踏上战场的骑士专门训练的地方，哪里有空陪这些贵族公子玩过家游戏啊？话虽如此，公主大人的命令也不能拒绝。于是教官让德马克随便应付对方几天。德马克满头冷汗的来到等候多时的拉克身边，带着他四处熟悉这处营地，看着操场上的士兵们在不断的重复着训练。与此同时，艾拉公主正一脸害羞的坐在拉尼亚办公室，因为拉尼亚将许多信纸展现在她面前，上面都是长公主关心妹妹的问题。艾拉公主看得既开心又有些不好意思，而拉尼亚却是一脸的机智。长公主也没说内容不能给别人看，应该没有问题吧？突然，艾拉公主发现上面提到了一封推荐信，拉尼亚开心的表示那是一个关于实战练习的讨论，而艾拉一下子就猜了出来，训练的对象是拉克公子吗？那么等下一次见面，他也许就是战斗魔法学科的首席了吧？画面一转，拉克已经开始日常训练，尽管再苦再累，他也没有丝毫抱怨，其认真的态度很快便赢得了教官的认同。没想到他居然能够跟上训练节奏，看起来好像并不是来过家的。不过教官很快又摇了摇头，光有努力是不够的，因为战场上即使是一瞬间的大意都有可能导致死亡。这时见习骑士德马克突然前来请示，接下来夜晚的巡逻拉克也要参加吗？对此教官询问了一下德马克的想法，结果德马克报告这是拉克主动要求加入的，而他认为拉克有这个资格。不仅如此，他还经常一个人独自训练到夜晚。闻言，教官同意拉克的请求，德马克躬身感谢。教官看着不远处的拉克，感觉这家伙虽然好像不太聪明的样子，但却分外认真，那么就再好好观察一下吧。辛苦锻炼一天后，等待他们的是丰盛的晚餐。德马克询问身边的拉克，饭菜是否符合胃口，结果拉克表示和自己小时候吃的半兽人感觉差不多。德马克当场破防，吃饱的两人开始在周围巡逻。德马克好奇对方为何如此努力，明明其他贵族公子都是来玩玩就走，而此时的拉克却朝着四周瞥去，他野兽般的直觉正在发出警告，他边握紧手中的武器边回复着，因为我有一个必须战胜的对手。闻言，德马克刚想继续追问，结果就被对方拽着衣领向后倒去。坐在地上的德马克惊讶地询问怎么了，不等拉克回答，伴随着阵阵吼叫，树林里冒出了密密麻麻的红光。拉克让对方赶快回去通知教官，自己则一个人留下抵挡。德马克也没有丝毫婆婆妈妈的转身离开，考虑到营地到这里的距离，支援到来至少需要10分钟时间。拉克不知道自己能不能撑到那个时候，却又突然回过神来。根据拉尼亚助教授的教导，他现在该想的不是究竟能撑多久，而是如何才能在短时间内打倒他们。
她本是一个内向胆小的女孩，明明自身拥有着无与伦比的天赋，却一直生活在长老们不屑的目光之中。只因她的前面有一座不可逾越的高山，直到她在学院遇到了一个人生导师。如今的她摇身一变，开始锋芒毕露。就在刚刚，灰色魔塔中实权最大的吉雷恩长老从手下魔法使口中听说雷斯特正在塔主办公室等着自己。以往那个见到自己怕得要死的女孩，现在却主动要求见面。他很好奇那个胆小鬼究竟在搞什么。此时的雷斯特正站在塔主办公室窗边看着外面，直到推门声传来，他才冷漠地开口：“你来的比我想象中的慢啊。”吉雷恩长老身着华丽魔法袍的雷斯特转身看向对方，而吉雷恩长老一脸的不耐烦：“这么晚找我，你有什么事？”面对质问，雷斯特并未回答，他只是随手挥动了一下手指，下一刻办公室大门便砰的一声关闭，而吉雷恩长老更是难以置信地瞪大双眼，因为此时的整间塔主办公室所有物品上都缠绕上了雷斯特的魔力，这是一种领地主权宣言。眼前之人真的是自己认识的那个胆小鬼吗？此时的雷斯特哪里还有半点懦弱的样子，他冷漠地站在书桌旁：“你不觉得现在太多了吗？”从未见过对方这副姿态的吉雷恩长老不禁流下冷汗，你到底在说些什么？却怎么也没想到从对方口中得到了长老数量这个答案。只见雷斯特一脸平静地开口：“我认为现在的长老只需要保留下来一半就够了。”另一边，初次巡逻的拉克便遇到了不死族魔物大举进攻，虽然对面数量众多，但是战士的荣耀不允许他有丝毫的退却。这一次拉克上来就进入狂化状态，随后便毫不犹豫地直接冲了上去。本来进入这种状态的人会直接失去理智，但是上次的实战测验，他在拉尼亚助教授的帮助下保持了清醒，而想要继续抓住这种感觉，实战便是最好的学习。为此，拉尼亚给拉克提供了舞台，现在便是拉克尽情放纵的最好机会。尽管刚刚开始战斗，但是他已经成功找到感觉。此时的他觉着全身充满了能量，即使被亡灵生物咬伤也毫不在意。随着感觉越来越熟练，他的周身散发出的气势也越来越强。这一刻，他的视野变得广阔，动作变得灵敏，随手一挥便是暴击伤害。接下来他化身为无敌的狂战士，猎杀时刻开始。另一边的德马克带领教官迅速赶来，察觉到周围越来越浓郁的魔气，还有那夹杂着血腥的腐臭味。教官好奇前方到底发生了什么，而等他们来到事件的源头，他们全都震惊地瞪大双眼。只见此时浑身是血的拉克傲然站立在原地，周围全是密密麻麻的残肢断臂。本来这应该是需要一整队骑士才能完成的任务，没想到居然被一个仅仅训练不到3天的新兵解决了。此时恢复常态的拉克满身疲惫，气喘吁吁，听到动静回头一看，原来是教官他们赶到，瞬间放下心来。德马克迅速上前查看对方有没有受伤，结果拉克却表示自己一点事也没有，因为他的2把斧子在他不知道的时候被刻下了守护回路。而能这么做的人，毫无疑问的是拉尼亚助教授。想明白的拉克嘴角不禁微微翘起，他感动地抱紧自己的小伙伴，迷之行为看得对面的德马克一脸的疑惑，莫非这家伙脑子坏掉了？此时被拉克的壮举打动的教官躬身行礼：“你没事真的太好了。”没想到拉克能一个人解决这么多敌人，不过这样一来，原来的实战训练计划就被打断了。于是教官拜托拉克，接下来与这些见习骑士进行战斗训练，并表示以拉克公子的实力足以担当此任。得到认同的拉克也不推辞：“那么我可以找教官训练吗？”“当然，只要你希望的话。”女孩仅仅只是一个简单微笑，就吓得一向高傲的长老冷汗直流，只因他的手里掌握着足以掀桌的东西。时间回到拉尼亚正化身长公主贴身女仆的时候，此时雷斯特一个人来到灰色魔塔中，看着突然出现在这的女孩，周围的魔法使全都一脸震惊，因为之前的他从不主动出现在这。曾经的雷斯特感觉自己并不属于这里，而这里也并没有人真的把他当成下一任塔主，但是现在他已经改变了想法，这里本该就是属于自己统治的地方。此时雷斯特掏出一把钥匙，这是拉尼亚助教授给他的考试第1名奖励，可以用来打开属于拉尼尔的某个抽屉。来到储物室，根据钥匙上的标记找到对应的柜子，雷斯特高兴地将其打开，只见一个方方正正的东西静静地放在里面。满脸疑惑的雷斯特将其小心地拿起，难道这是魔道具？可是要怎么用呢？小精灵雪路飞使出吃奶的力气尝试，结果却毫无卵用，他不禁怀疑这玩意是不是坏了。但是看着手里的东西，雷斯特却认为坏的可能性极小，尽管它看起来只是一个普通的6面体工艺品，但实际上是拉尼尔大人的魔道具，绝对不可能那么容易坏，而这上面一定有什么秘密。随着雷斯特集中注意力观察，所谓的秘密终于被发现。下一刻，只见他手中道具一分为2，从中飞出密密麻麻的机密文件。见状，小精灵不禁崇拜地贴上雷斯特脸颊，真不愧是主人，到底是怎么做到的呀？原来这上面有一个故意扭曲的魔法刻印，只要将其恢复即可。看着手中的文件，雷斯特终于理解了拉尼亚助教授所说的如果生气了就直接掀桌的意思，因为这上面记载的东西可以从根本上动摇灰色魔塔的长老和元老，一旦泄露出去，将整座魔塔倾覆也不是不可能。雷斯特深吸一口气，让自己冷静下来。现在的他没有任何支持者，那么他所能采取的最好方法就是将那个人拉到自己这边。时间回到现在，突然听到一向胆小的雷斯特竟然提出要废除一半长老。吉雷恩长老质问对方到底有什么企图，然而雷斯特却并没有回答，他只是平静地将一份文件推到对方面前。吉雷恩长老拿起只看了一眼，就被吓得大惊失色，他一脸难以置信地询问：“你到底从哪里弄到这些的？”然而此时雷斯特却一脸阴沉：“现在是我的提问时间。”感受着对面女孩身上传来的压力，这真的还是自己认识的那个雷斯特吗？雷斯特表示自己并不打算亲自参与这些事，他只会找机会制造一个小小的裂痕，然后需要有人在适当的时候将其扩大。说完，雷斯特一脸和善地伸出手：“你会帮我的吧，吉雷恩长老。”此时吉雷恩长老脑中已经完全推翻了对雷斯特以往的印象，什么怯懦胆小优柔寡断的评价，
看起来简直就是个笑话。现在的他已经像那个人一样具备了足够的能力，但是吉雷恩长老还是有点不敢相信，一个人的变化真的可以这么大吗？还是说这才是他的本质？从一开始所有人就看错了，眼前这个女孩在这一刻宣誓要成为灰色魔塔的主人，她已经做好了承担这一重任的准备。想通的吉雷恩长老无奈地叹了口气，好像根本没有选择的余地啊。然而雷斯特却好心提醒，选择的话其实还是有的，比如在这里将他除掉。闻言吉雷恩长老却是哈哈大笑起来，还真是令人吃惊啊。那么接下来请将具体计划告诉我吧。下一任灰色魔塔主。这一刻吉雷恩长老终于真正认可了雷斯特，而雷斯特也露出欣慰的笑容。雷斯特开心的感慨，真是可靠的伙伴。而吉雷恩长老表示自己一定全力配合，毕竟对他来说魔塔也是很重要的地方。又是阳光明媚的一天，雷斯特准备去学校上学。此时雪路飞一脸的开心，只因为他的主人最喜欢在学校学习了。是啊，雷斯特非常期待老师今天的授课。然而与雷斯特的期待不同，其他的学生却是一脸的残念，只因为今天的课题通知是魔力基础置换学。当然这不重要，重要的是担当老师是拉尼亚助教授。一大群学渣不禁发出惨嚎，假期结束的日子好可怕。女孩前一刻还一脸的幸福，下一刻她便被人贩子掳走了。就在刚刚，贝尔正一个人坐在长椅上发呆，却被突然出现在身后的女孩吓了一跳。来人赫然是贝尔心中的白月光克罗伊。曾经的贝尔只是一个可怜兮兮的小乞丐，直到那一天他遇到了一个小女孩。小女孩先是做了自我介绍，随后期待地询问她的名字。然而一个从小就被抛弃的孩子哪有什么名字？他愤怒地表示这种东西有什么用？闻言克罗伊却是嘀咕了一声怪人，随后兴奋地把自己的围巾套在他的脖子上。看着他脸上露出的奇怪表情，克罗伊很是高兴。随后克罗伊向着他伸出了手，跟我一起走吧。从此两只手紧紧握在了一起。克罗伊为小男孩取了贝尔诺亚这个有着气而含义的名字。这个女孩给这个名字带来了光，而贝尔也从此找到了活着的意义，那就是守护好心中的那束光。然而现在意识模糊的贝尔缓缓睁开眼，他只记得自己把那束光弄丢了。明明就在不久前他们还在牵手一起逛街，然后到克罗伊喜欢的甜品店品尝甜品，紧接着吃完的两人到小树林散步放松。美好的氛围让贝尔放松了警惕，完全没注意到正有人不怀好意地注视着这里。然后贝尔就再也找不到克罗伊的身影了，而他自己也正被不死族魔物带着走在肮脏的下水道中。必须要找到他，为此贝尔可以不惜任何代价。正是这种强烈的信念，让贝尔第一次召唤出了天秤。此时天秤正式认可了贝尔，询问他有什么愿望。这一刻的贝尔有些沉默，没想到居然是这种时候。不过他很快便反应过来，眼下还有比自己的命更重要的事情，于是他迅速开口：交易。与此同时，拉尼亚正在自己师父家中发愁，他问自己老师到底有没有必要给学生们安排团体任务，然而却得到了老师的反问：这种事你不是最清楚了吗？闻言拉尼亚无语地指了指自己：我吗？可是我也没在学校上过课呀。然而罗塞尔却表示在战场上的经历也算是一种团体任务。听到战场两个字，拉尼亚便产生了不好的回忆。他的确学到了一些东西，比如渣子守恒定律，即一群人里总有那么几个渣渣，就比如只靠下半身思考的勇者，成天自恋的剩女，以及种族歧视的经历。闻言罗塞尔无奈地叹了口气，这几年真是辛苦你了。但是人生就是这样，不管愿不愿意，总要和别人打交道，从这些经历中总能学到什么，至少你现在的忍耐力大大的增强了。最后罗塞尔让自己宝贝徒弟不要想得太复杂，多思考一下团队合作的意义。听罢拉尼亚陷入了沉思，就像自己不想跟废物组队一样，有些事情是一个人无法做到的。既然如此，那就设计一个单人绝对无法完成的任务吧。拉尼亚看着自己手中的计划，自我感觉非常良好，就是不知道学生们体会如何。写完计划的拉尼亚来到了灰色魔塔，他来此是为了购买20块完整的抗魔石。黑色魔塔主一脸冷汗地看着对方，他这是要干什么？要知道抗魔石可是一种非常稀少的石头，可以排斥魔力，通常用来制作结界，重要的是价格非常高昂，而且前不久他还购买了一些特殊纸张，也是一点都不便宜。黑色魔塔主有些担忧地询问对方，要这么多你是用来测试吗？结果就听拉尼亚理所当然的回复，只是买来上课使用。闻言黑色魔塔主难以置信地瞪大双眼，为对方的大手笔感到震惊。等到拉尼亚准备离开的时候，还不忘拎着大大的一袋金币，满脸堆笑地欢迎老板下次光临。得到想要物品的拉尼亚也是一脸的开心，接下来只要稍微修改一下计划就好了。难道说我真是教学天才？他明明是魔族的4大天王之一，却不顾身份绑架了一个普通学生，竟只为拿他当诱饵引出他的老师。随着假期的结束，学生们继续上课，拉尼亚在下面认真讲解他自以为的基础知识，时不时的还要提问1-2个简单问题。而这一节课拉克的表现非常亮眼，一向头脑简单的他居然也能答对问题了。当然问题一旦深入，拉克也就变得头脑一片空白。不过尽管如此，拉尼亚仍对他的进步十分满意。至于这些稍微复杂一些的问题，在学霸雷斯特面前那都不是事。就这样，拉尼亚深入的讲解了基础咒文，并用实际行动向同学们展示了基础的重要性。只见他随手一个基础魔法便将坚硬的抗魔石炸毁，对此同学们看得心惊不已，只感觉大开眼界。然而等到拉尼亚拍手示意要让大家都实际体验一下，并表示这就是大家学习小组的课题研究时，同学们被吓得当场失去颜色。这一刻他们再次回想起了被支配的恐惧。拉尼亚要求所有学生必须参加，如果有人偷懒便扣小组所有人分数。说完后，拉尼亚便将巨魔石分给所有小组。下课后的拉尼亚一个人来到小树林，随后他的小跟班加鲁特唰的一下出现在他的面前，看着连衣服都没换的加鲁特，拉尼亚吐槽他作为第一王女的护卫是不是太忙了。闻言加鲁特一愣，你是怎么知道的？说漏嘴的拉尼亚强行解释，是因为你来得太晚我猜的。
然而加鲁特却是长叹了一口气，不是因为护卫，而是其他问题。因为最近有身份不明的女仆在王宫引起骚乱后消失，而那个人又好像是第一王女手下，虽然没有任何证据，所以他因为这件事忙得不可开交。闻言，拉尼亚心虚地看向一边，加鲁特疑惑他这是怎么了，殊不知他就是第一王女殿下传说中的黑发黑头女仆。既然对方有事，拉尼亚让他先去忙自己的，结果就听加鲁特说他有别的事来找前辈帮忙。闻言，拉尼亚瞬间感觉被耍了，明明是自己找他来帮忙，结果最后竟成了他找自己帮忙。此时拉尼亚只想狠狠揍他一顿出气，然而他的手被对方挡下。加鲁特干笑着表示，如果我受伤了，谁来帮你找贝尔啊？闻言，拉尼亚果然冷静下来，你说的没错，原来拉尼亚布置完课后研究任务后，贝尔小组的成员便来找到了他，因为贝尔已经消失了好几天，无论是学校还是宿舍都找不到人，而他又不是那种不知轻重的孩子，如果身为首席的他发生了什么事，那么一定是大事。与此同时，幽深的下水道中，失踪的贝尔正安静地躺在石板上，旁边一双玉腿无聊地走来走去。那个家伙真的会来吗？而这个人正是魔族4天王之一的被教者格雷特斯，他在期待着与拉尼亚的再会。原来没有被圣剑选中的人也能成为勇者，而这个人还正巧是某人心中的白月光。就在刚刚，依靠加鲁特灵敏的嗅觉，两人朝着贝尔消失的方向奔去。此时加鲁特突然询问拉尼亚有没有听说过新人勇者，结果拉尼亚表示确实有听说过，但是并没有见过。闻言，加鲁特感觉有些不可思议，他还以为对方应该会去拜访拉尼亚前辈。对此拉尼亚并不认同，毕竟他只是一个擅长些许拳脚的魔法使，对剑术又完全不懂。然而加鲁特却认为这次的勇者有些特别，拉尼亚却是一点不信，因为这个世界的勇者已经成为了一种消耗品，每过一段时间就会有勇者死去，同时又有新的勇者诞生，一般不会超过2年就会反复上演这一过程。而也正是因为如此，卡尔已经成为了勇者的代名词。虽然他的性格一般，但是他已经在这个位置上坚持了5年。尽管如此，拉尼亚还是吐槽最近的勇者质量实在太差。不过这次的勇者却有些特别，因为他是黑色魔塔主的弟子，他既不是剑士，也没有象征性的武器，但是他的全身却都萦绕着星光，有着星流勇者的称号。而这个人正是贝尔的小女友克罗伊。此时拉尼亚感觉有些震惊，如果勇者是魔法使的话，那其他魔塔应该会想方设法拉拢的，毕竟黑色魔塔主已经有一个天才弟子了。然而拉尼亚刚说完，就听加鲁特道，听说他们两人关系很好。此时拉尼亚有些头痛，没想到新任勇者的灵力本身就是星光，对此身为剑士的加鲁特完全不能理解。那又怎样？拉尼亚无语地看着对方，普通魔法使连想要与星辰建立交易都很难，但是使用星光的话却可以轻而易举做到。一旦出现这样的魔法使，那么他将会受到所有人的关注。而这也是加鲁特找拉尼亚帮忙的原因，因为克罗伊和贝尔两人一起失踪了。他们两人消失的同时，帝都出现了很多魔兽，这已经超出了加鲁特的能力范围。拉尼亚则是长出了一口气，只要能找到线索就好。接下来拉尼亚让加鲁特擦一擦鼻血，先行回去，而他则要去履行身为老师的职责，把自己可爱的学生平安带回来。与此同时，身处前线的勇者卡尔正在浴血奋战，尽管他一开始并不想出头，但是眼前这漫山遍野的魔物却容不得他有丝毫犹豫。眼看卡尔受伤，圣女慌忙上前为其医治，尽管伤势并不算太过严重，很快便被治愈之光治好，但是圣女却还是流下了悔恨的泪水，本来不至于到如此地步的，要是那个男人还在的话。然而勇者只是拍了拍圣女的肩膀，打断了他，因为魔物已经再一次冲了上来。勇者表示自己已经没事了，让圣女赶快回到阵地中去，而他则再一次努力握起了手中的圣剑。此时的卡尔有些不明白，魔物明明有毁灭人类的实力，为什么不将人类赶尽杀绝？他们又是为何而战？另一边，魅魔女王正无聊地在下水道中走着，身旁陪着一个一身黑甲的黑骑士，而失踪的贝尔及克罗伊正在他们的身边。魅魔女王正在跟黑骑士斗嘴找乐子，没想到下一刻身后却有一道攻击袭来，同时被吓一跳的黑骑士一把将攻击握住，魅魔女王更是激动的当场变身，这诱人的气味实在是令她着迷。说着，两人转头朝着身后看去，只见本应昏迷的人类男孩居然站了起来，这还真是让人意想不到啊。这个魅魔女王的审美有点不正常，我拉尼亚堂堂男子汉到底哪里可爱了？就在刚刚，贝尔拦下了魅魔女王与黑骑士，魅魔女王好心劝贝尔放弃他的小伙伴，作为回报他可以陪对方好好玩耍。然而贝尔只是冷漠的让他们交出克罗伊。闻言，女王表示如果你喜欢这种类型，我也可以配合。结果得到的只是贝尔的怒喝，闭上你的脏嘴。同时一旁的黑骑士小声的提醒魅魔女王，这个少年是要献给灾厄的。女王无奈撇嘴表示知道，然后打了个直响，醒来吧打工仔，工作的时间到了。随后召唤出一批亡灵的两人转身准备离去，然而贝尔可不能这么轻易放他们离开，他大喊着把克罗伊还给我，然后就朝着两人射出数条暗影光束。对此黑骑士只是不屑的回头一瞥，随着一阵轰鸣声传来，光束全部打在黑骑士身上。然而等烟尘散尽，黑骑士却毫发无伤的出现。我劝你不要做无所谓的抵抗。说完他命令骷髅怪动手。贝尔曾发誓无论如何也要守护好那个独一无二的存在，如今区区几个骷髅怎能抵挡他前进的步伐？闻着眼前之人身上散发出的诱人气息，魅魔女王想要自己上，结果被黑骑士反对。被拒绝的女王生气的撇嘴，他们这一次奉命将灾厄选中的孩子带走，
为了扩大混乱，他们等会还要去其他地方搅乱视线。最后人质到手，作战成功。原本计划应该是这样，没想到现在出现了一点小小的意外。魅魔女王无聊的打了个哈欠，让黑骑士快点解决对方。黑骑士恼怒的表示，生情哪有那么简单？此时贝尔的魔力已经消耗殆尽，也没有什么可以拿来跟星辰交易的东西，而眼下最重要的是要击碎眼前这个铠甲。于是贝尔汇聚仅剩的魔力，将其变为暗影毒龙钻，然后靠着强大的旋转力直接对到黑骑士脑门之上，最终黑骑士面甲破碎开来。见状，黑骑士深表赞赏，干得不错，少年。而作为回礼，他一拳猛地打在贝尔的肚子上，遭受重击的贝尔当场口吐鲜血，倒飞出去。见状，魅魔女王大惊：“你是笨蛋吗？万一弄死了怎么办？”而黑骑士则表示已经留手了。然而就在这时，一道声音从几人身后传来：“留手！把我可爱的学生伤得这么重，还好意思说留手？”听到这熟悉的语气，刚刚还一副逗逼样子的魅魔女王瞬间露出了只有大佬才配拥有的笑容。而此时拉尼亚走了过来：“好久不见啊，被叫者格雷特斯。”只见此时的魅魔女王已经换了一副气场。他一脸欣喜地看着拉尼亚：“我最可爱的灰色呀，你怎么还和以前一样喜欢捉弄我呢？明明人家是那么的喜欢着你。”拉尼亚可不想听这些废话，他担忧地来到贝尔身边。贝尔疑惑地看着突然出现的拉尼亚助教，眼看对方还能起来，拉尼亚放下心来：“不要动，就在这里看着。”说完，他在贝尔身上施加了防护魔法。而附身魅魔女王的格雷特斯看着身前换了个性别的拉尼亚，不禁感慨：“还是巫妖王斯克巴尔那家伙会玩啊！你现在的样子实在是太可爱了。”闻言，拉尼亚恼怒地开口：“你脑子有病吧？这副样子究竟哪里可爱了呀？”她明明是一个魔女，却偏偏喜欢上了一个人类，为此哪怕粉身碎骨也毫不在意。就在刚刚，魔族4天王之一的格雷特斯再次见到了可爱的灰色魔法使，可他不明白的是，为什么对方显得如此生气？明明他最喜欢灰色了，这不是众所周知的吗？闻言，拉尼亚感觉有被冒犯到，真要这样，战场上也没见你留手。然而面对拉尼亚恼怒的样子，格雷特斯却只感觉这副表情分外可爱。看着对方一脸花痴的表情，拉尼亚很是无语，总感觉应付不来这个家伙。过去战场上的5年，他见过各种各样的人，就只有这家伙完全琢磨不透。像黑龙贝利阿尔就只是一个依靠本能行动的野兽，也是他们小队第一个讨伐成功的。古代巫妖斯科巴尔则是一个胆小鬼，从不轻易出现，但只要射下诱饵就能钓上大鱼。死亡之剑加尼尔特是个剑士，有属于自己的荣耀，他从不会追杀放弃武器逃跑之人。这些灾厄都有明显的特点，唯有格雷特斯完全无法判断，就是不知道为什么这家伙唯独对拉尼亚抱有强烈的好感，无论是男生还是女生。面对拉尼亚关于战场上的质问，格雷特斯疑惑地开口：“不是你一直在给我捣乱吗？”这话说得很对，拉尼亚一时竟无言以对。这时格雷特斯向拉尼亚道歉：“对不起哦，我不能把那孩子让给你，你就乖乖回去吧。”闻言，拉尼亚瞬间大怒，毫无征兆地跑到这边大搞破坏，还好意思说？而格雷特斯则是一脸的开心：“大肆破坏？难道是说卡迪纳克的事？你说的也太夸张了，这哪里是大肆破坏了？”此时的格雷特斯收起笑容：“你应该知道我认真的样子吧？你不也为此而庆幸吗？”格雷特斯想要那个孩子，是因为他与曾经的自己很像，而单凭现在的拉尼亚一个人很难阻止他，因为就算是再加上勇者3人，也未必是他的对手。不过拉尼亚可不管那些，强化过的一拳狠狠的就朝着对方轰去，毕竟叫不动那几个死皮赖脸的家伙，他也没有办法。这时对方的身体却突然倒下，黑骑士连忙将其扶住，原来是格雷特斯从魅魔女王的身体中脱离出来。此时的他哈哈大笑起来：“你是认真的吗？可千万不要把勇气和鲁莽混为一谈啊！如果能做到的话，就来阻止我吧。当然前提是真的能做到。”听着周围传来的野兽嘶吼，拉尼亚产生了不好的预感，这个声音难道是……果然下一刻，一条小黑龙朝着拉尼亚冲了过来，拉尼亚连忙闪避，而格雷特斯则开心地骑在黑龙头上开口：“我们一起去外面玩吧，毕竟这里这么狭窄，只有到了外面才能放开手脚，不是吗？”说的倒是好听，拉尼亚却明白对方根本无法在这里发挥出多少力量，因为不知道什么原因，灾厄一旦进入国都就会进入虚弱状态，就好像身中诅咒一样。不过即使是这样，以拉尼亚现在的状态也无法战胜对方，因为灾厄就是这么强大。一眨眼的功夫，格雷特斯已经来到城外一处森林，而拉尼亚紧随其后，看着对方的身影，格雷特斯想起了一些美好的回忆。那时的她还是一个圣女，而当时她最喜欢的便是灰色，所以她向拉尼亚道谢，而拉尼亚则表示既然这样，那你可以回去吗？闻言，格雷特斯哈哈一笑：“你可真是爱开玩笑啊！”不过虽然那个孩子不能给拉尼亚，格雷特斯却也为他精心准备了一份惊喜。拉尼亚可不想要些乱七八糟的东西，当场表示拒绝。然而礼物哪有收回的道理？这可是格雷特斯花费大力气准备的。下一刻，拉尼亚难以置信地瞪大双眼，因为他的眼里倒映出了一道熟悉的身影，那是他在武技上的师傅剑圣坎特尔。不过此时再见对方已经成了亡灵。格雷特斯对自己的杰作很是满意，因为他是唯一一个可以在剑术上抵挡住加尼尔特的人类。那么我最可爱的灰色，现在心情怎么样？毕竟好不容易重新见到师傅一面，有没有感觉幸福快乐？看着彻底沉默的拉尼亚，格雷特斯还以为他太高兴了，以至于说不出话。虽然拉尼亚一直都知道对方脑子有病，但是现在他只能说：“格雷特斯，你成功激怒我了。”然而对此格雷特斯却是毫不在意，他上前轻轻抚上拉尼亚的脸颊：“所以你要把人家怎么样了？”说着，格雷特斯用已经充满裂痕的手指划过拉尼亚的秀发，而拉尼亚则是不断压抑着怒火，努力劝说着自己保留理智，不能冲动。见状，格雷特斯更加兴奋：“你可一定要把人家杀掉！”
原来令人闻风丧胆的魔女也有被人敬若神明的时候。格雷特斯之所以喜欢拉尼亚，是因为她的存在让他想起了一段美好的记忆。那时候的她还是一个受万人尊崇的圣女格雷利亚，而她的身边就存在着一抹灰色。虽然当时的她总是因为各种疏忽被那个人教训，可那段时间也是她人生中最快乐的时光。因为那个人虽然嘴上很严，可实际上却是一个十分可爱的人。在他的陪伴下，格雷利亚回应了无数平民的祈祷，她的存在就像天空中的星辰一样闪亮。可一切的美好都已经成为了过去，曾经的欢声笑语早已消逝，圣女格雷利亚早就已经死了。现在的她是魔族4天王之一的格雷特斯。拉尼亚的身上有着跟那个人相同的颜色，所以每次看到他格雷特斯都会兴奋，为此他还为对方精心准备了礼物。不过拉尼亚看起来不太喜欢就是了，毕竟正常人谁能接受自己的老师死后还不得安宁？可惜格雷特斯不是正常人，从他放弃圣女之位的那一刻起，他早就已经疯了。拉尼亚的愤怒在他的眼中是如此的令人着迷，他迫切的希望对方能够极尽升华，绽放出更加闪耀的光芒。于是在他的命令下，死灵剑圣先是施展阿尔法突袭来到拉尼亚身边，然后就是一套华丽的连招，这是能与死亡之剑加尼尔特相提并论的完美剑术，就算是生前的剑圣都不曾达到的高度。因为格雷特斯对他的身体又进行了强化，可这支强的一击却被拉尼亚用胳膊直接抗下。好家伙，这确定不是麒麟臂！下一刻，拉尼亚抓住机会，一把将曾经的老师狠狠地按在地上摩擦，为了以防万一，更是直接将他握剑的手腕掰断。这出色的表现令格雷特斯更加愉悦，看起来他们师徒两人相处不错。不过仅仅是这种程度的伤害根本没有任何作用，身为亡灵区区断臂又算得了什么？分分钟就可以再次接上，毕竟这可是格雷特斯全心全意的制作，远非一般炮灰可比。格雷特斯笑着解释自己将完美的肉体赐予脆弱的人类，使他变得完美无瑕。听着耳边不停的唠叨，拉尼亚让对方闭嘴，格雷特斯则表示那就用实力来让我闭嘴吧。同时格雷特斯察觉到了远方猎犬的气息，他好像带了个新玩具，希望可以让自己愉悦起来。另一边加鲁特正带领自己手下处理城中的魔物，克洛伊小姐已经被他们成功救回镇，安全护送回去。他安排好接下来的任务，正要去贝尔那里。这时贝尔的老师黑色魔塔主却出现在这里，他担心自己的弟子要一起跟去。现在的情况有些不太寻常，这股魔力之强实在是超乎想象。为了抓紧时间赶路，塔主掏出一枚加速戒指递给加鲁特，加鲁特伸手接过并询问还有没有其他魔法道具，这可是关乎自己宝贝徒弟的大事，所以塔主把能起作用的东西都带来了。闻言，加鲁特询问能不能把东西放在他的身上，塔主不假思索地答道可以。然而他突然反应过来，你在说什么东西？就算是不论实际价格，就算是历史价值，这些东西也是无可比拟的。然而加鲁特却是一脸的认真，拜托了，我现在必须过去。而此时的塔主看着远处天空中的那道身影，被吓得冷汗直流。他要收回刚才的话，那可是灾厄呀，就这些魔法道具怎么可能是他的对手？然而就算是这样，加鲁特表示也要去做自己必须要做的事。黑色魔塔主被他悍不畏死的精神感动，终于同意拿出道具。加鲁特接过东西道谢后一跃离开，看着对方离开的背影，黑色塔主有那么一丝丝的心疼，毕竟那可是凝聚了黑色魔塔心血的东西，这里面是数代人的传承，按理来说是绝对不可以交给外人的，一旦让长老知道肯定是狠狠的数落。可是当看到年轻人即使拼了命也要去挑战不可能战胜的存在时，又有谁能无动于衷呢？无论如何，请一定要活着见到明天的太阳啊！他明明是一个法师，却偏偏喜欢赤手空拳的硬刚剑圣。然而尽管拉尼亚的近战能力足以干死巫妖王，可面对亡灵剑圣终究是感觉有点力不从心。于是他决定利用对方那沉重的躯体，先是出其不意的靠近并直接抓住剑圣手腕，然后一个过肩摔狠狠地将其摔飞出去。这出色的表现令格雷特斯甚感愉悦，他看着拉尼亚的背影，只感觉对方为什么如此可爱。虽然还想多看一会儿，可这副身体已经到达了极限。于是格雷特斯决定为今天的事画上一个句号。随着他挥动手指，剑圣的身体再次得到强化，这是他为拉尼亚准备的最后的惊喜，在自己师父的剑下绽放出生命最后的光华。与此同时，拉尼亚的小弟加鲁特正朝着这边飞奔而来，这附近的魔力已经浓郁到肉眼可见的地步，如果没有这些魔道具他早已支撑不住，万幸他及时赶上了。另一边，当强化后的剑圣再次朝着拉尼亚攻来之时，他的速度突然间大幅度提升，等拉尼亚反应过来，已经没有时间释放魔法抵挡。千钧一发之际，加鲁特及时出现挡下了这致命一击。拉尼亚和格雷特斯都惊讶地看着突然出现的人，只见加鲁特一个帅气落地，然后模糊不清的话语从他嘴中吐出，总算是赶上了，我来晚了，抱歉。拉尼亚好奇他是怎么过来的，卡在嘴里的魔法道具又是怎么回事？而格雷特斯却感觉到了无边的愤怒，为什么要来妨碍我？随着格雷特斯发怒，剑圣再次冲了上来，加鲁特让拉尼亚先行离开，由他负责挡下。闻言，拉尼亚也不婆婆妈妈，只是让他等会好好解释。随即加鲁特与剑圣开始交手，两人短短时间便挥舞了无数剑，而剑圣也终究不是吹的，加鲁特感觉毫无胜算，不愧是以人类之身与死亡之剑交手的最强剑圣。也正因如此，他必须要让剑圣以人类的身份入土为安。下一刻，加鲁特持剑而立，他为崇高的剑士致以无上的敬礼。这一幕直接唤醒了剑圣刻在骨子里的荣耀，他握剑的手开始微微颤抖，空洞的眼眶都仿佛流出血泪。然后他同样缓缓地举起了手中之剑，对加鲁特致以剑士的最高敬礼。因为加鲁特的突然插入，导致格雷特斯精心准备的礼物被浪费，这令他感觉非常的不爽。他需要发
发泄。而这时拉尼亚声音传来：“活得太久才有这种烦恼，死了的话就没这个烦恼了。”说着，拉尼亚朝着格雷特斯袭来。对此，格雷特斯毫不在意。真遗憾，没有得到星辰之力的人根本杀不了我。闻言，拉尼亚却没有表现出任何异常。不试试又怎么知道呢？话音刚落，只见无数的魔法阵直接出现在半空之中。别看我平时像个莽夫一样，可我其实是个法师型的呀！拉尼亚在空中大喝：“吃了我这一招之后，看你还能不能再继续胡说八道！”格雷特斯。他明明是魔族的4大天王之一，却偏偏着迷于曾经的人类勇者，为此哪怕是粉身碎骨也毫不在意。就在刚刚，拉尼亚终于认真的做了一回法事，他汇聚最大力量的一拳朝着格雷特斯狠狠的挥去。格雷特斯赞叹这一击很美，可是仅仅这种程度还差得远。不用对方说，拉尼亚当然也知道这一点，可是不试试又怎么知道呢？最终这一拳在空中炸开。然而还没看格雷特斯怎样，落地的拉尼亚先是一口老血喷出。那一天他被一群猪队友坑了，独自留下抵挡魔王，为了活命不得不祭献了一半的寿命，为此他的身体承受了不可逆转的伤势。尽管后来他的肉体和灵魂都发生了变异，可灵魂的损伤却没有一丝好转。虽然不愿意承认，但拉尼亚非常清楚，这就是自己当前所能达到的极限。然而纵使拉尼亚已经拼尽全力，可格雷特斯却是毫发无伤。不过他稍微有些难过，因为他的坐骑小黑龙不幸4分5裂。可拉尼亚让对方不用担心，他可以送对方下去陪他。说着，拉尼亚已经再次蓄力完毕。这份坚韧的毅力令格雷特斯感觉有些不可思议，他和那个人是如此的相像。人类的生命总是如刹那般短暂，可即便如此，他们还要选择极尽升华。在格雷特斯眼中，真是一群可怜而又愚蠢的生物。然而纵使如此，每一次被星辰选中的却偏偏都是人类。也正是这个原因，所以格雷特斯总是忍不住盯着人类观察。对此，拉尼亚并不在意，既然你想看，那就好好看着吧。说着，拉尼亚具现出了一把圣剑，然后宛若一抹流光，直直地朝着对方砍去。为此，他的身体已经超越极限，不禁再次吐出一口血，他也只能咬牙坚持。而这一击也不负众望地斩下了格雷特斯的一条胳膊。遗憾的是，明明就只差最后一步了，可惜最终却没能将对方杀死。拉尼亚将对方的断臂接到手中，而格雷特斯纵使断掉一臂，优雅依旧，没有一丝一毫的在意。他伸出仅剩的一只手抚摸着拉尼亚的脸颊：“我最可爱最喜欢的灰色呀，下次就换你主动来找我吧。”说着，格雷特斯的身体缓缓消散，最终只留下拉尼亚手中的那条断臂依旧还在，正合我意，我一定会杀了你的。在拉尼亚面对格雷特斯的时候，加鲁特正在剑圣面前苦苦支撑，可这里的魔气太重，而剑圣的实力太强，珍贵的魔法道具一件件的破碎开来。除此之外，更重要的是，每次交锋时都能感受到的这无法跨越的壁垒，那是一种凭借自己努力超越人类极限的领域。没有突破壁垒的人，连跟他们战斗的资格都没有。当然，现在不是说丧气话的时候，必须要尽可能的将剑圣拖住，不能让拉尼亚那边受到任何干扰。可两人之间的实力差距终究是有点大。加鲁特手里的剑被击飞出去，形势急转直下，眼看剑圣就要挥剑砍下。此时的加鲁特已经闭上眼，准备接受死亡的命运。可等了半天，却没有感受到丝毫的疼痛。于是他小心翼翼地睁眼一看，结果就只见面前的剑圣化作一阵黑雾消失。终于放下心来的加鲁特瞬间跌倒在地，活下来了。同时他也意识到，这应该是拉尼亚已经打败了格雷特斯。全身痛得要死的加鲁特靠在一棵大树上休息，突然他被一道熟悉的声音惊醒，还真是狼狈呢。只见拉尼亚拿着一只断臂走了过来，那样子也挺狼狈的。拉尼亚让加鲁特让了个位置，自己坐在他的旁边，然后看着加鲁特认真的表达了感谢。这一次如果没有他，拉尼亚早就已经输了。第一次被拉尼亚感谢的加鲁特感觉万分高兴，而拉尼亚则瞬间生气：“你把我当成什么人了呀？”拉尼亚知道剑圣是个非常难缠的对手，他想知道那些魔法道具怎么样了，那些东西恐怕是借来的吧。对此加鲁特只能说，也不知道将事情原委说清楚，对方能不能接受得了。正常人当然是接受不了的，不过无论如何都帮了大忙，必须要好好感谢对方。拉尼亚好奇，他明知是飞蛾扑火，为什么还要这么乱来？而加鲁特则笑着表示，因为总要有人来做吧。闻言，拉尼亚无奈地长叹了口气，真是辛苦你了。加鲁特则笑着表示没什么。另一边，黑色魔塔主走在下水道中寻找自己宝贝徒弟，结果突然被身旁一堆抖动的石头吓了一跳，定睛一看，好家伙，人这不就找到了。塔主上前关心贝尔有没有事，贝尔无奈撇嘴，你看我像没事的样子吗？塔主上前扶起贝尔，并告诉他克罗伊已经没事了。闻言，贝尔长舒了一口气，真是太好了。然而此时的塔主却看着贝尔陷入了震惊，因为他身上那密密麻麻的守护回路颠覆着他的认知，而能做到这一步的，除了拉尼亚之外，他再也想不到其他人。画面一转，回到城镇的贝尔等到了早早被救出的克罗伊。克罗伊心疼地揉着贝尔的脸颊，怎么受了这么重的伤？他本以为贝尔跟自己一样没多久就被救出来了，可他这一身伤却证明着他为了自己在拼了命的战斗。对此，克罗伊感觉有些自责。贝尔笑着安慰克罗伊没事，并表示无论如何自己都不会袖手旁观。此时的他注意到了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克罗伊与被叫者格雷特斯极为相似，他们都有着银色的头发、绿色的瞳孔。格雷特斯简直就像是克罗伊长大后的样子，或许克罗伊这次被抓就跟这一点有关，也就是说以后还有继续发生这种事的可能。想到这的贝尔不禁握紧拳头。见状，克罗伊还以为贝尔身体在痛，正焦急地询问要不要叫牧师。闻言，贝尔赶忙解释没事，刚刚只是在想自己作为团队合作课题小组组长，却没有参与过一次小组讨论。而克罗伊闻言
先是一愣，然后开心的大笑起来。只有这种时候，克罗伊才感觉贝尔像个学生一样。此时的克罗伊很好奇救了他们的拉尼亚助教是什么样的人，感觉他真是一个超级好老师。而贝尔想到曾经那些被揍的日子，只感觉什么都不想说。这副样子让克罗伊有点懵，对此贝尔只能无奈地表示你们见面就知道了。最后两个年轻的身影并排朝着远方走去，这一幕是如此的和谐，年轻真好。暴露了！拉尼亚的身份终究是被人猜出来了。顺利解决格雷特斯的拉尼亚搭便车回城，只见他毫无形象地躺在座椅上，嘴里还发出尸鬼一样的声音。这副姿态如果被他的学生看到，估计他长久以来的人设就崩了。现在的拉尼亚是一点也不想回去，因为不用猜都知道他的老师一定很生气。而要说生气的原因，那可就太多了。一场战斗下来，卡迪纳克西部区域被完全破坏，甚至就连常年累月制作的时钟塔都已经彻底损毁，当地领主已经要哭死当场，这是多么巨大的损失！想到老师知道这些事的后果，拉尼亚只感觉生无可恋。加鲁特劝拉尼亚不要放在心上，毕竟面对的是灾厄，这已经是最好的结果。况且还是格雷特斯那种难缠的对手。拉尼亚一听，感觉好像也有道理。突然，加鲁特想起一件重要的事，然后他将一份信件交给拉尼亚，并表示这是来自皇家的诚意。毕竟如果只是上报自己打倒了灾厄，显得太假，所以加鲁特说了有灰色魔法使的帮助。因为一直以来都没有拉尼尔的消息，皇家非常担心他是不是跑去了别的国家，所以这一次他们出手很大方，无论如何都要把灰色魔法使留在自己身边。闻言，拉尼亚表示听说最近又新建了几座魔塔，要不直接给我一座。这种事加鲁特可做不了主，只当他是在开玩笑。转眼马车来到拉尼亚老师的家附近，拉尼亚与加鲁特告辞离开。拉尼亚一个人走在回去的路上，不知道为什么这次的战斗总有种奇怪的感觉。不过还没等他多想，他便震惊地瞪大双眼，因为大半夜的他的老师居然还在外面等着他的回来。拉尼亚连忙跑上前去关心老师怎么还没睡，而罗塞尔则是长叹了一口气，这怎么睡得着啊？罗塞尔看着自己的徒弟，问出了一个意料之外的问题，你的身体还好吧？闻言，拉尼亚陷入了沉默，没想到还是被自己的老师发现了，而这都是用寿命换取力量所付出的代价。虽说如此，拉尼亚却不能让老师担心，他展示了一下自己的肌肉，笑着表示自己好得很。两人相对而立，罗塞尔出声，有必要做到这种地步吗？而拉尼亚强笑着开口，因为这些事情必须有人去做。罗塞尔揉了揉徒弟的脑袋，我就知道你会这么说。拉尼亚从那只大手上感觉到了前所未有的温暖，这就是所谓的家的感觉啊。下一刻，拉尼亚笑得灿烂，我回来了，师傅。第二天，正在睡懒觉的拉尼亚被敲门声叫醒，原来是黑色魔塔主带领他的徒弟贝尔前来拜访。他们这次来是为了传达感谢之情，而对象是灰色魔法使。虽然身份被拆穿，拉尼亚却没有丝毫的慌乱。现在知道这件事的成了4个人了，肉体的变化确实令人难以置信，不过比灵魂的变化现实一些。当然，无论拉尼亚的身份是什么，都是黑色魔塔主必须感激的对象。如果没有对方，那么他的2个徒弟恐怕已经没了。而拉尼亚觉得只是做了自己该做的事，他让对方不用放在心上，只要别把他的身份说出去就行。对此，黑色魔塔主当然欣然允诺。另外，他有一个人想要介绍给拉尼亚，所以邀请他有空到黑色魔塔走一趟。说完事情，黑色魔塔主便准备告辞离开。不过等他走出门，却发现贝尔根本没动。拉尼亚看着一动不动的贝尔，好奇他是不是有话要跟自己说。贝尔磕磕绊绊了半天，终于吐出了自己的心声。他想知道要怎么样才可以跟天秤交换寿命，寿命也是肉体的一部分。他曾经尝试过交易，但都失败了。如果可以交易寿命的话，当初的他就不会如此无力。拉尼亚满脸疑惑地看着对方，打败那种家伙还需要交易寿命吗？他毫不客气的一个脑瓜崩打在贝尔头上，放弃吧，一不小心灵魂都会搅碎。而且如果只是想变强的话，这个倒是没有任何问题。拉尼亚一脸阴笑地看着对方，你应该明白我是什么样的人吧？画面一转来到学校，到了上交作业的时候，首先第一个上台的小伙一脸的自信，而他展现出的回路简直堪称是艺术。不过拉尼亚一眼就看出了问题，这根本不是他们的作品，稍一询问对方就彻底露馅。毕竟象牙塔的老师为了美丽加了很多无用的东西。拉尼亚脸色可怕地看着对方，宣布第一组不及格。看了第一组的结果，第二组的队长已经慌了，毕竟跟他们的回路比起来，自己的好像更加不如。然而虽然他们有所欠缺，但拉尼亚却给予了肯定，因为他们的思路很不错。然后拉尼亚为他们指出了问题所在，最后还夸奖他们做得不错，辛苦了。到了拉克这一组，他们研究的是强化武器，然后拉克仅一下就轻松将坚硬的抗魔石破碎，的确是很好的应用。拉尼亚认真做出评价。就这样，一个个的所有小组的成果都发布结束。这次课题的目标是为了让同学们都参与到法术制作中，当然也有破坏抗魔石的要求。虽然有些小组没能破坏，但是展现出的思路不错，而有些小组结果没问题，但居然是一个人负责了全部内容。不管怎么说，大家应该都有收获。作为奖励，接下来1周都没有课题。闻言，同学们都惊得目瞪口呆，他们怀疑自己是不是出现了幻觉，居然还有这种好事。打分完毕的拉尼亚拿着书本离开教室，接下来他还有重要的事需要处理。斩断格雷特斯的手臂已经是第2次了，上一次被加尼尔特抢了回去，而这一次怎么没人来抢？另外这只手臂变得有些奇怪，想要弄清楚这些，拉尼亚只能想到一个老家伙，看来这周又要忙起来了。拉尼亚开心地想到。与此同时，某个小店的老家伙感觉一阵恶寒，总有一种不太好的预感。
复更了。时隔1年多，决定退出勇者队伍，再次更新。接上回，拉尼亚来到银发精灵加鲁迪的破旧商店，加鲁迪在拉尼亚面前放下一杯不明饮料，来，趁热，你身体不好，多喝点。拉尼亚以一副难以言喻的表情盯着眼前散发着不明气息的液体。见状，加鲁迪不解地问：“怎么了？”拉尼亚一头冷汗地指着杯中的一坨：“不是，这玩意是能喝的吗？”闻言，加鲁迪摸了摸下巴，真奇怪，他明明很喜欢他。虽然拉尼亚不知道那个他是谁，但他的味觉肯定有问题，说不定舌头早就坏掉了。拉尼亚一脸嫌弃地表示拒绝：“我不要这个，给我酒。”加鲁迪头上青筋直冒：“我这里没有酒给你喝。”被拒绝的拉尼亚叹了口气，他把手伸进斗篷里。其实也不是非要喝你的酒啊，只是感觉事情一下子说不完。说着，拉尼亚从怀中掏出一个布满符文的东西。当这个东西出现的瞬间，加鲁迪的瞳孔猛地睁大，还真是令人震惊啊！这是背教者的手臂。拉尼亚指着他说道：“总感觉有些奇怪，明明被斩断了，却毫无腐朽的迹象。继续施以冲击也毫无效果，星光也不起作用。仔细一看，简直像是星空，触摸的话又有一种将手伸入水中的感觉。我尝试了所有办法，但是什么也搞不懂，最后只能来找你了。”听完拉尼亚的话，加鲁迪沉默地闭上眼睛，片刻之后又睁开了，他那金色的瞳孔微微颤动。“你和他面对面交手了啊？”拉尼亚一脸的无奈，他打过来了，我也没有办法。我想他是打算利用那孩子进一步深入吧。加鲁迪短促地叹了口气，眼神中带着惊讶地看向桌面，还真是了不起呢，没用圣剑，也没有星辰的祝福，却能撕下德罗西姆的手臂。闻言，拉尼亚一惊：“你说这是德罗西姆的手臂？都到这个时候了，名字什么的已经无所谓了。”加鲁迪一边喃喃自语，一边卷起袖子：“现在请安静一会儿，我需要集中注意力。”拉尼亚百无聊赖地表示：“我知道了。”加鲁迪抚摸着被教者的手臂，在某个地方停了下来，然后用力。随着噗的一声，手指仿佛陷入污水中。见状，拉尼亚震惊地瞪大了双眼。明明他之前无论用何种方法都无法破坏分毫。加鲁迪皱着眉头，他看起来像是在找什么东西。过了一会儿，他从里面掏出一把虽然古老却闪着星光的钥匙。果然，你还留着它。加鲁迪看着钥匙，苦涩地笑了笑。拉尼尔，当他叫出这个名字的时候，语气已经没有丝毫动摇。拿着这个钥匙和他的手臂去北方吧，他们会指引你。在北方的库拉克特山脉里有一个小型研究所，那里常年云雾缭绕，暴雪肆虐，一般人很难发现。到了那里，你就能够找到如何杀死被教者格雷特斯的方法。画面一转，来到皇家骑士团个人办公室，加鲁特坐在堆积如山的文件后面，长舒了一口气。终于完成一半了，结果下一刻就有一阵敲门声传来：“前辈，打扰了。”然后只见他的一名手下又抱着厚厚一摞文件走了过来。加鲁特瞬间感觉生无可恋，放那吧。他那带着黑眼圈的眼睛朝着新送来的文件最上面的一份一瞥，只一眼就被吓得站了起来。等等，这是什么？他一脸冷汗地向手下询问。见鬼，德拉卡现在不是应该在西边吗？手下向他报告，之前的确在西边，但在打倒被教者的魔兽之后，便立刻启程去北方了。剩下的魔兽正由勇者卡尔大人对付。加鲁特面色凝重地盯着文件，如果是在北方的话，应该不会和在学校里的前辈碰上吧？按理说应该是这样没错，但不知为何，加鲁特心中总有种不祥的预感。要是那两人碰面，麻烦的事情就又要变多了。画面一转，来到森林中的一处建筑，一道叫喊声突然响起：“拉尼尔，起床了！”拉尼亚闭着眼，揉着乱糟糟的头发，打着哈欠坐了起来。“师傅，早上好。”罗塞尔看着不省心的弟子，都快中午了，还悠闲地说早上好。有你的信。拉尼亚嘿嘿一笑，毕竟是周末嘛。拉尼亚有些疑惑地看着信封上的火漆，这是哪里的文章来着？罗塞尔告诉他，是格雷斯家的文章。拉尼亚打开信一看，里面的内容很简单，是一封邀请函。拉克推荐了他去北方做客。看完的拉尼亚嘴角一咧，这不是正好吗？恰巧有事去北方。拉尼亚兴奋的手舞足蹈，罗塞尔看得一脸心累。本来北方一个认识的人也没有，现在有帮手了，就当做一次旅行，顺道去看看吧。时间回到不久前，拉克收到了家里的来信。家族来信并不稀奇，但是问题在于信的寄件人。家族象征上加了一把剑的文章，会用这种信封的只有一个人，那就是他的父亲。北方是一片全年处于暴风雪吹打下的极寒之地，而守护着这片土地的格雷斯家族家主很少写信，因为他秉持着与其写信不如亲自拜访的原则，肯定发生了什么事。拉克紧张地拆开了信，里面只有短短的几句话：家里来了特别的客人，把你最厉害的老师一起带来吧，写下名字，我会另外寄送邀请函。拉克一脸懵逼地来回翻看信封，竟一时无法理解信中含义。少女只是举办了一场简单的课外活动，就让参加的学生们感到无比绝望。你是说让我们在这玩意手下撑过10秒？时间回到不久前，在埃弗利亚学院校长室中，校长疲惫地看完眼前的计划书，带着一丝叹息道：“这课外活动真多啊。”拉尼亚缓缓歪头回答道：“果然，要赶在假期之前做这些，时间还是有些不太够啊。”校长听得一头冷汗，这难道是时间问题吗？他是怎么一脸天真无邪地说出这种恐怖的事情的？校长试图为可怜的学生们求情，马上就要放假了，在那之前还要准备期末考试，恐怕太多的课外活动会对学生造成心理上的负担。校长十分清楚学院内的各种传闻，因此他比任何人都清楚那些被他人畜无害的外表所迷惑的学生们究竟经历了怎样的时光。一封封的投诉信简直字字泣血，想起那些信纸上残留的泪痕，校长心中燃起了一股决心。身为校长，我要守护好学生们的睡眠和青春，以及仅存的一点休闲娱乐。这个是不是有点不太妥当？校长委婉的拒绝，
说完之后，他盯着对方的反应。我只是想在假期之前为学生们做些什么，是不是有点太过分了？是有一点。校长差点脱口而出，但最终还是闭上了嘴，因为少女的表情映入他的眼帘。看着少女沮丧的神情，校长心中莫名生出来一种罪恶感。他慌张地再次翻看计划书，不是，等一下，再等一下。极限状态下回路的拆解分析重组，在哈尔梅之森附近尝试适应高魔力环境，关于防御法术的强度以及体内魔力循环的理解和实践。这算是什么活动？与其说是活动，不如说是训练，而且还是最前线的骑士才会做的训练。不过校长还是做出了退让，如果只是其中一项的话，也不是不可以。少女因为他的回答露出了笑容，非常感谢校长，我一定会好好干的。望着笑容满面的少女，校长不禁发出呵呵的笑声，加油吧！直到少女离开办公室，校长才吐出一口憋了许久的气。这真是正确的选择吗？时间来到活动当天，不少学生聚集在学院不远的森林入口。报名的人出乎预料的有些多，毕竟能拿到学分的课外活动本来就很少。一开始学生们一个个的还充满自信，因为公告栏上写的目标是扛住训练用的傀儡10秒。直到一阵沉重的脚步声传来，随之而来的还有大地的震动。众人循声望去，脚步声的主人缓缓出现，是一尊巨大的魔像。同学们集合了，来的人比预想的还要多，我很高兴。原本坐在魔像肩上的人影轻巧一跃，落到地面上。所有人都认识他，那头足以作为象征的灰色长发正随风飘扬。一瞬间，同学们脸上的笑容消失殆尽。如果活动是由这位助教授所策划，那可能是一场噩梦。拉尼亚并不在意学生们的反应，开始说明活动内容。正如公告上所说，这是一个非常简单的课外活动，只要用防御法术撑过一会儿就行了。语毕，他轻轻拍了拍魔像，仿佛在回应他的动作。魔像发出嘶嘶的声响，喷出大量蒸汽，暗黑色的眼窝里闪烁起光芒。要我们撑过那东西的攻击？他疯了吗？学生们一个个魂都快吓没了。拉尼亚让学生们放宽心，因为已经做好安全措施了。那么首先演示一遍吧。随着拉尼亚话音落下，一个女生走上前来。她在上次的小组作业中评价不好，这次听说帮忙演示有学分价，所以就来了。但这已经不是学分的问题了吧？可到了这时候想后悔也晚了。女孩只得含泪启动魔法屏障，随着石像挥动手臂，划破空气的声音响起，女孩被吓得尖叫救命。然而回应她的是一声巨响，魔像的手臂击碎了女孩防护，痛击女孩身体。旁观的同学们一个个被吓得瞠目结舌。然而预料中女孩身受重伤的事情并没有发生，她的身上并没有明显外伤，只是跪在地上不停地干呕。见状，两个同学担忧地上前安抚，还活着吗？就像这样，我已经准备好了安全装置。拉尼亚像是回应学生们的疑惑般开口，我花了不少钱装备了冲击转换魔攻学装置，它所造成的所有物理冲击都会转变成魔力冲击。说着，拉尼亚突然兴奋起来，也就是说，即使被击中也不会死，最多会像那样因吸收魔力过多有点想吐而已，不用太担心。拉尼亚笑了，在那笑容中感受不到一丝一毫的恶意，仿佛他真的策划了一场有趣的活动，但学生们却从中感受到了一丝毛骨悚然。我想取消参加。正当有人想要做出明智的选择时，一道恶魔般的声音突然打断他们。对了，如果现在退出的话，下次有学分的活动就不能参加了。我听说课外活动的成绩也是毕业的条件之一，所以同学们加油吧！同学们还能说什么？这是他们自愿报名参加的活动，只有硬着头皮撑下去了。本着早死晚死都得死的心情，一个同学勇敢地冲上去了，然后在一连串的尖叫声中他飞了。拉尼亚笑眯眯地记录，太可惜了，请休息一下，再继续挑战吧。然后就是此起彼伏的痛哭声、惨叫声、呻吟声。与之形成鲜明对比的是拉尼亚，他的脸上洋溢着前所未有的喜悦。一转眼，时间来到黄昏时候，同学们一个个累得瘫倒在地，虽然勉强能站起来，但是如果站起来就轮到我了。上当了，上当了！前辈学姐们说有学分的课外活动很少见，有就尽量参加，所以他们才报名的。但与想象中的完全不同，撑住了啊！某人突然爆发出成功的欢呼，尽管只是撑住了短短10秒，但他的脸上挂着仿佛拥有了全世界的笑容。学生们目瞪口呆地看着，眼中满是羡慕。原来这并非不可能完成的任务，也正因如此，场面更加惨烈。只要有毅力，他们就不断挑战，成功似乎近在咫尺。随着挑战次数的增加，学生们的回路变得更加精妙，他们有所学习，有所成长。拉尼亚对此感到欣慰，虽然现在可能感到很辛苦，但对学生们来说，这将成为一段美好的回忆，因为他也曾经历过。拉尼亚想起了曾经征战沙场的回忆，轻轻点了点头，然后在此起彼伏的哀嚎声中继续进行着评审。这个学期能这样平安的结束，真是太好了。这样一来，我就能放心的前往北方了。又行了，苟了几百年的巫妖王觉得自己又行了。时间回到不久前，学生们终于迎来了假期。格雷斯家的管家塞巴斯正指挥着女仆为拉克收拾行李。见到这一幕的学生们目瞪口呆。拉克这是要回老家吗？我都差点忘了，原来拉克是贵族来着。和拉克相处了一个学期的学生们，不知为何感受到了一种距离感。为了消除这种感觉，他们直接来到拉克面前，伸手揉起了拉克的头发。拉克虽不知道他们是什么意思，但还是微微弯腰配合。两个同学则表示感觉还是头发凌乱一些好。结果弄完一看，卧槽，怎么感觉更帅了？拉克问两人是怎么了，是不是舍不得自己？两人则是陷入一阵沉默。不
不过刚刚的陌生感已经没了。哇哈哈，果然拉克就是拉克啊！别老是说正确的废话。一旁的管家看了一眼嬉闹的几人，又打开怀表看了一眼时间，随后来到拉克身前行礼道：“拉克少爷，准备好了？”拉克点了点头，辛苦你了。那么下学期见吧。拉克跟同学们挥手告别。拉克一路顺风，同学们也热情地跟他挥手。也许是太热了，拉克突然好想回家，走吧，回到我凉爽的家乡去。画面一转来到拉尼亚这边，此时的他正在兴奋地收拾行李。罗塞尔看着那些单薄的衣服提醒道：“北方非常冷，你知道吧？”拉尼亚笑得没心没肺，很冷的话，把这些衣服全部穿在身上，应该就没问题了。罗塞尔无奈叹息：“我就知道。”说着，他从次元空间中取出一身厚厚的棉衣，然后他将衣服递给拉尼亚：“这个给你，现在就给我穿上。北方可比你想象的还要冷得多。”拉尼亚歪着头打哈哈，以前在战场上奔波的时候，可是赤裸着上身在雪山上打滚呢。现在才说战场是极端情况，而且现在你是被北方大公邀请去做客，不是吗？不能失了礼数啊！路上小心，一定要平安回来。感受着师傅的关怀，拉尼亚嘴角微微翘起，随后哈哈一笑：“不用担心，我可是师傅的学生啊。”拉尼亚迈着轻快的步伐走出了宅邸，走了没多久，就看到前面停放的马车，那上面刻着格雷斯家族的文章。一位看起来上了年纪的老人弯腰向他行礼：“初次见面，拉尼亚小姐，我是格雷斯家的管家塞巴斯。”很少与贵族打交道的拉尼亚紧张地回复：“啊，你好。”塞巴斯礼貌地引导拉尼亚放好行李上车，然后就在他踏上马车的一瞬间：“啊，你来了。”里面的人向他打招呼，是一个知书达理的贵公子。拉尼亚一脸疑惑地眨了眨眼，冒昧地问一句：“请问你是哪一位？”男子笑眯眯地掏出自己的专属武器：“是我啊，拉克。”看到这一幕的管家一脸的紧张：“少爷，你怎么能在女士面前把武器拿出来？太失礼了。”然而拉尼亚根本不在乎这些，他看着斧子说道：“回路损坏的好厉害，给我看看，我帮你修一下。”看着里面和谐的场景，管家一头冷汗地替他们关上车门。看来我有点多管闲事了。老管家塞巴斯，这位头发花白的老人，长年以来一直担任格雷斯家族的管家。人们通常称呼格雷斯家为北境之主，而他们也确实与寻常贵族大不相同。他们不追求奢华与虚荣，也不注重打扮。当其他贵族在品茶闲谈举办舞会时，格雷斯家的人却在雪山上猎杀一只又一只的兽人。总之，他们的思维方式与众不同。而塞巴斯一直是个思想传统的人，因此他花了很长时间才适应格雷斯家族的生活。回想起那段时光，真是充满了挑战。塞巴斯竭尽全力完成自己的工作，辅佐拉克少爷，教导少爷礼仪，教会他尊重女性。但是想起之前少爷的行为，怎么会变成这样？那个在北境之时乖巧听话的少女，到了王都之后变成了脱缰的野马，看来需要重新调教一番了。塞巴斯内心燃起重重斗志。与此同时，另外一边，一处阴森的山谷中，全副武装的士兵们出现一阵骚乱，冷汗从他们脸颊滑落。面对眼前的恐惧，他们不由自主地颤抖起来。有人因为过于紧张，牙齿不停地打颤，发出咯咯的声音。他们的目光不由得转移到同一个方向，聚焦在那唯一没有被吞噬的光芒上。那是被星辰选中的人，勇者卡尔。卡尔无视众人的目光，默默握紧手中的圣剑。准备好了吗？萨拉、雷米亚要来了。话音刚落，无尽的黑暗升腾而起，令人毛骨悚然的笑声响彻整个战场。愚蠢的星之子啊，你以为凭你一个人就能阻止我吗？存活了1000年的灾厄，古代巫妖斯科巴尔露出了他的真面目。来吧，在阴影之下颤抖吧。